OK， 那我们今天来第二堂那个 cycle 教学哈。那前面那个 cycle 其实已经放到 YouTube 上了，所以如果你们想去看那个基本 Ruby 的介绍的话，甚至 Ruby 用法的话，可以继续去 overview 一下哈。那所以这边基本上我只带一点点 Ruby， 其他都是针对 Rails 的实作，因为 Ruby 的实作我在上一堂课大概都已经讲完了。好，好。那我们今天教 Rails。那 Rails 首先第一件事情是上一次我们有教如何去安装 Gin， 好，那 Gin I Rails 这样其实就结束。那，这有点低，对不对？帮忙一下，把它拉出来。靠，太高了。OK， 好，有点歪，尽量就好。进入 Rails， 然后它就会装下 Rails 里面的基本上所有的菌、哦、可是基本上这样还不太能用，因为它还需要一些东西、哦、那 anyway， 这个指令就可以帮让你装好 Rails 菌 ，Rails 菌、哦。那再来是 MySQL Server 跟 MySQL 菌，在首先我说一下，我这边不会教你用 SQLite， 因为Rails 内建是用 SQLite 来做，可是 SQLite 是一个档案式的资料库、哦、简单说它就是一个档案，那你所有东西都在那个档案里面，所以可以的话，因为你在写 server， 那未来会有几千几百几万个人进来，那这种档案式结构基本上不能用，就是因为它就是一个 single file、哦、所以我不会建议你用它预设 SQLite， 而是你干脆一开始就建好你的 MySQL Server 或是 PostgreSQL Server、哦、那这边是 Ubuntu 的 Server， 所以如果你要安装 MySQL 的话，大概就是做 apt get install 那 MySQL 的 Server。那你如果像这个东西你忘记的话，你可以多按几次 tab， 它其实会跟你讲，就是后面补完的过程、哦，那通常就这个按 Enter 就好了，它就会帮你从头装到完。哦啊，这边是 Ubuntu 的一些指令，如果你有兴趣 APT 的安装的话，你可以去看 Ubuntu 或是 Debian 的一些安装的方式。那我们目前是用 APT 来安装。那 RPM 系列的，那个什么 RPM 系列的话，可能是用 YUM 或是一些奇怪的方式来装，对不对？所以你们要去看你用的 Linux 的种类到底是什么。哦，那这个装完之后，照理说就还需要一个东西。那可是你 server 装好应该会帮你装吼。那就是简单说，如果你一台电脑可是没有 MySQL Server 的话，那我们下面的那个菌叫做 MySQL 2的菌。那你要把它 build 出来的话，你一定要装这个东西，也就是 lib MySQL Connect。对，是 MySQL Connect， 然后记得装后面有 DEV 的那个 DEV 的这个，你之后的有一个叫做 MySQL Gin 的 MySQL 2的 Gin， 那个 Gin 才能它自己才能 compile 出来啊，不然你在 compile 的时候会遇到一些问题。那 MySQL 2的 Gin 是这样装的 ，Gin I MySQL 2。OK， 那这边出问题的话，大概 99% 的可能就是缺少了上面那个 Live MySQL Client 那个 Development 的 Header、哦。那所以 Anyway， 上面那个要装，下面这个基本上就可以很顺利的把它跑完、哦。好，那在讲 Rails 之前，我应该要先讲一些 Git。那 Git 在一个 Developer在做开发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有很多很多的观念在里面。那首先我先讲一些东西，就是我先建一个资料夹，字再大一点 ，OK， 好，叫做 temp， 我有 temp， 我去 git temp 这个资料夹里面。那首先如何建出一个裸装而且人家可以用的 git， 是这样下，比如说 git init bare， 然后后面接一个名称，可是你要记得它会有一个副档名，
OK， 类似这样子。好，你记得这个语法有两种。你在外面书上会看到这个，就是，或是这个我不建议你用，就是下面那两个不建议你用，是最上面的那一个，也就是这一段。我只建议你这样建，因为你这样建的时候，你的这个东西可以放在 server 上，然后呢，大家就可以用它来做一个协同开发的工作，这个才是有用的，而不是用下面这两个，下面这两个都在你自己家。对，你不能 share 给人家用，哦，所以我会建议你们刚一开始建 Git 的时候就要建正确，也就是这种方式来建，哦。那建完会怎样子呢？会变成这样子，这样才对。就是它是有一个它有副档名的资料夹，所以它叫 product.git。简单来说，那个资料夹本身是有副档名，然后里面是有东西的，哦。那我用另外的方式给你看，就是上面的 init 的方式，哦。OK， 那我去 project 里面的时候，里面是没东西的，哦。那里面的东西在点 git 内，这种东西不能用，也就是不能分享给人家用。如果你去看 GitHub 的话，他们有类似结构，就是一个网址后面或是专案名称点 git， 那个东西你才只能做 git clone 的方式，或是 git push 的方式。可是如果在本地端要有Working Directory 的时候，对，就是一样，就是这样建，不管就是那样建，对啊，你那个建法你在 local 或是 server SSH server 都可以用 ，OK， 好，好，那这边我不太多做介绍，因为这边有一个很大的主题，本身就是 Git， 好，那 Git 可以写厚厚的一本书，可是我建议你把你大概要 overview 一次，然后并把你们家的协同工作都要做上去，不然人家会非常的累。也就是，2010年版本、2011版本、2012，或是昨天、今天版本，然后会混在一起。那传统做法是，复制资料夹、复制资料夹、复制资料夹，可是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你不知道。那我 demo 一下，如一个程式设计师该如何用 Git， 然后去做维护的动作，而且所有 code 不会乱。就算你们程式设计师有20个、30个、100个用 Git 来做，绝对不会乱，一个东西都不会少，一行都不会少。哦，那我示范给你看，大概就是我们刚刚建立一个叫做 project.git，哦。那如何把它抓下来？就是我是一个远端的工作者，那我如何把那个程式给抓下来？哦，通常用的是 Git clone， 然后呢，后面接的会是一个类似你们家如果有开 SSH 的服务的话，那比如说这边是 non.tw， 这边是随便一个 domain name， 然后比如说资料夹 git 下的 project.git， 那这边是你的 server 的 domain name 或是 IP， 后面接的就是你从 root 开始跟目录，那我预设都会放在这边，然后，这个是这样的，对，也就是我们刚刚点 git， 那它就会 clone 回来。那我因为目前在本机，所以我不会用 SSH 的 command， 所以我会用，我在 git clone。OK， 这样子，对，我这样就可以抓回来，只不过它预设，因为我们刚刚 new 的是一个 empty， 也就是空的 git， 所以它会出现这一行。可是之后如果你 push call 的话，你拉下来的时候就不会有这一行。OK 哦，好，那我继续示范下去哦。那我等一下要再 overview 一次。OK， 那 project 哦，对啊 ，cd project。啊，等一下，我这边太多东西了。不是，因为我原本就有那资料夹，然后我再 clone 一次。好，那去 project 看的时候它是空的，哦，预设是空的。可是你要记得它有东西，用减 l 可以看到，减 a 就可以看到那个隐藏的东西。那在 Linux 结构里面，前面任何东西，包括资料夹或是档案名称，由句点开头的全部都是隐藏档，所以你按一般按 L 是没有 ，L S 是没东西的 ，OK 吧？好，
那所以如果你按到 L 才会有，因为它预设会隐藏。那之后呢，你可以做几个动作是 git status， 那就是看目前状况。那我从头来一次，就是如果我在这个资料夹里面编辑一个东西叫做 init， 然后我 echo 一个东西进去 ，yo，OK，、okay, 就这样子。哦，那这个语法是什么呢？就是我显示一个 yo， 然后塞到那个档案里面，就这样子而已。哦，那所以我的 init 档案里面就只有这一段文字 ，OK 吧？这是一个纯文字的文件，它叫做 init。那里面有这一段文字，就这样子而已。好，那之后呢，你可以去看 git status 这个指令非常重要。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untracked files， 也就是这个 git 库里面从来都没有这个档案，所以你应该把它加到这个档案里面。好，那再一个指令是 git add init。好，那你再去看一次 status。OK， 这边会写一个 change to be committed， 这个意思是说什么？就是我们刚刚有一个变动，就是我们加了一个档案进来。那我可以把，比如说我可能加了十个、一百个，那我开始把那些档案抓到一个暂存状态之后呢，我就说这一些档案要变成一个版本，听懂我意思吗？好，要变成一个版本。好，那现在就是那个暂存状态，所以它是绿色的，这边看不太出来，不过它是绿色的。那之后呢，就是 git commit。commit 的时候呢，你可以写一些文字上去，也就是这个版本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写给别人，写给过去，写给未来的你看，或是写给别的工程师看。啊，像我们在这边有时候会写什么笑话啊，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反正就写一些东西在上面。比如说，我们就写一个 init project， 就这样就好。好，那我要存档，做 X， 对 ，OK， 我存档了。那存档完之后呢，它就会多了一个版本。你要记得 ，Git 很简单了解，就是你拿那个一颗一颗的圆球看。我们刚刚把东西抓回来之后，那个大的库里面现在多了一颗小的圆球，就是第一个版本，第一颗球，第一个版本。那你去看一下 status， 就会跟你讲说，你老爸在那边，可是你还不知道在哪里。不是，因为我们的来源的那边还是空的，可是我们这边已经有一个版本。那所以我们要把这个版本丢上去，所以就会变成 git push。第一次要这样写就是 origin master， OK。这边就会把你的 master 跟它 master 连接，并把你目前的这一颗丢上去。好，那我开第二个资料夹给你看。MV， 我把刚刚那个资料夹改成2 ，OK 吧？就是当做一个人在做开发就对了。好，那我再 git init 一次，然后 git clone 一次。先 home。OK， 这是刚刚最一开始指令，也就是我要去一个地方把 code 抓回来。好，那之后呢，我就会有刚刚那一颗 ，OK 吗？所以我们现在有两，当做我们现在有两个资料夹，当做两个人在开发。好，所以一个是有二的，一个是没有二的。好，那我这边再升一个版本给你看，比如说 ，HE。然后到 KITY， 好 ，Hello Kitty 哈。那一样再来一次 ，git status 很重要，也就是目前版本有什么。OK， 那我目前看到有两个档案，可是上面只有一个东西没有在这档案里面，对吧？好，那如果我目前去，我如果去修改一下，比如说我把 init 再改掉 ，fix me， 哎呀。到里面去。OK， 这边就会分两段。第一个是 init， 我修改到它了。好，第二个是 untracked file， 就是有一个新的档案叫做 kitty， 这上面全部都有写给你看。好，
那之后我可以用一些指令，比如说，哎 ，OK， 你目前看到这个状态的时候，你要记得，第二个动作是把它加到一个暂存的状态，也就是用 add 的方式，也就是 git add。啊，你可以减 A， 就是全部加进去。好，那再看一次 status 指令很重要。再看一次 status， 它就会跟你讲说一个档案修改了，好，一个档案是新增的。好，那现在是一个暂存状态，那你还要再升一个版本上去，所以一样再一次 git commit。OK， 那一样这边就可以写，比如说。OK，Hello、okay, Kitty、哦。OK， 刚刚那个只是一个存档动作、哦。那再看一次 git status， 它会跟你讲说没有东西了，因为你刚刚的东西都变成新的版本，那而且你有把它纳入你的版本库里面。可是这一句话是什么意思呢？是这一句话的意思是说，你跟远端的那个版本库差异是一个版本，懂我意思吧？刚刚是一个，然后我们又加了一颗。然后可是这一颗还没有送到远端去，所以我们有一颗的变动值就对了。好，好，那所以在下一步就是因为我们家自己包完了，可是远端还没有，主要送到远端去就会变成 git push， OK， 就丢到远端去了， OK 吗？然后继续哦。那我是刚刚那个第二个人，就是我这边有两只要讲，可是这边还是只有 init， 对不对？好，就是最原始的那一个，我可以用 git pull 把远端的东西再抓回来。好 ，OK， 你就会得到 init 跟 kitty。OK， 而且 code 都完全一模一样。好，那再来是如果有冲突的话怎么办？我记一下冲突给你看了，比如说我用 min 好了 ，init。OK， 这边有一行叫做 fix me， 对不对？这是 init 里面后来改的、哦、那我把它加一行，比如说 fix me 二号 ，OK 吧？好、哦，好，那我再做一次快速的动作，就是 git add 前 a 变成暂存状态 ，git commit a fix me。OK， 那我多了一个版本，好、哦、，git push。丢出去 ，OK 吗？这是连续动作，就是暂存状态升版本丢出去。好，好，所以远端那边有一个版本了。好，那可是这个人的 init 还是一样嘛？因为他们两个人可能会修到同一行，那会发生一个碰撞状况。比如说 fix me yo， 就这样子，同一行。好，好，那你存档。存档之后呢，你继续刚刚动作，比如 git add a git commit a fix me to， 有存档 ，OK， 那 git push 新的东西，旧的东西一定会发生碰撞，那你会看到这个东西就是 reject， 就是他把你 deny 掉，就是远端那边不让你丢，因为他发觉你有碰撞状况，所以不会让你去复写它，那他会把你中断掉，哦，这是 reject 的意思，哦，那这种时候你要怎么办？你要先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远端的那一颗拉回来，哦，所以 git pull， OK， 那 git pull 之后呢，他会先做一个东西，也就是他会尝试去做 auto merge， 就是自动的试试看可不可以 merge 成功，只要是它不是同一行修改，基本上都可以。哦，那可是这个很明显是失败的，因为你们修改到的是同一行。哦，那所以之后它会出现这个东西，也就是你的版本，别人的版本，请你修改它，懂我意思吗？哦，那你记得这修这种 code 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三行修掉。因为这三行是多的，它生给你的，这不是 code 的一部分，它是一个类似注解的东西。哦，那所以你删掉，删掉，删掉，删掉。OK， 那比如说你改成这样子，两行 merge 嘛，哦，那删掉，就变这样一行。哦，那我顺便打多行一点，那我等一下再做一些 auto merge 的示范给你看，比如说
一二三四六 ，OK， 我先现在先这样。好，那记得你看一下 status， 目前还在 boss modified， 也就是它是一个冲突状态。那冲突状态再加一次 git other init git status， 再看一次，它会变成 modified， 而不是刚刚的 boss modified。也就是它现在等待被你 commit 出去再变成新的版本。那 git commit， 它预设 commit 会给你这个，也就是它知道你跟哪个版本在某个 branch 里面， branch 我等一下讲，那去做 merge 的动作。那其实你就留这样就好了，然后去送出 OK， 然后再推回去。好，你记得刚刚是新的版本，好啊，我要推被人家砸掉，好，那所以我把它拉回来解掉 merge， 所以现在是两个版本，上面是两个版本，好，再推出去，好 ，git push， 好，那我们再回第二个人身上看，就是这个人只做一个动作，就是 git pull， 好，他会跟你讲说这个档案修了那么多行，那我们再去看一次，就变这样子 ，OK。那这个就是团队里面很重要的工具，就是大家都用这种规则来打。那以我们家团队规则，就是谁发生碰撞谁就要解所以拉到的人就需要解 merge 的动作。那解完 merge 就大概就没事哈。那我再示范一次，如他的 auto merge 怎么做，就是基本上在同一行差都没事。比如说我先修上面就好，比如说后目。OK， 我修这上面这两行，好，好，存档，然后刚连续动作继续 ，git other， 全部加 git commit， other 后面可以接档案名称或是一个 path， 比如说点斜线，这样就可以。如果你不想全部加，只加想加一两个档案的话，哦，那 git commit， 我们家都是 fix， 偷懒都打 fix。然后 git push， OK， 推出去了，好，好，那我们回到 project 第一个去，然后我们把 init 这个还是之前的那个版本嘛，对不对？第一个人那边，好，那我顺便再做一些，比如说 cool， 好，那 git status， git。啊的减 A git commit， 然后 fix， 哎 two， OK， 我自己有个版本哈，那我推出去的时候一定会发生碰撞，因为那边有一个啊，我要推上去啊，他不让我推，因为你不是跟他同步的版本啊，有人先抢了哈，那所以这种时候一样，我们刚刚有说先抓回来。抓回来的时候，这个方式这个东西就是 OK 的，也就是它 auto merge 成功了。就是抓回来之后，发觉你们没有修来同一行或同一段，那它 auto merge 成功会自动帮你新增 commit 的。啊，这种时候你只需要存档就好了。OK， 好，那你看一下 auto merge 是什么，会变这样，它自己帮你插好，所以只需。如果两个人他们修一个修前面一个修后面，基本上也都没有事。好，好，然后 OK， 那再来是 auto merge 一定会爆炸，对，因为他有时候不准。那就前面有人砍掉 library， 下面用了 library， 这一定会爆。可是他 auto merge 还成功啊，通常 library 不太砍啊之类的哈。好，那 git push 再把它推回去，因为我们刚刚的那个新的版本做好了哈，退出去，那功德圆满。那另外一边再抓，就是绝对就是新的那个。好，好，那这边再讲另外一个东西，也就是 branch， 就是 git。好，这个东西叫做分支的意思，也就是如果我今天这个人，比如说我自己有五件工作要做。可是我不可能修，然后
靠老板又指定我第二条路，第一个药物说你先干这个好了，然后我让修，然后你又说你先干这个好了，修，那我不可能把前面修过的东西全部砍光光，这样我会很啰嗦，哎，然后等有那些要重做哈、哦，那所以 Git 里面有不完全概念，好、哦，那这样子的指令叫做查，也就是列出所有不完全。那如果你后面给它加一个名称，比如说这个是新增 ，OK， 这是新增。好、哦，那删除的话是减D，这样是删除。可是小写减D只在于你那个 commit 还没有被 merge 的时候才能砍啊，这个我等一下会说。哦、那如果强制删除的话是大D，哦、那大概先这样子 ，OK 吧？不给你们超的时间，因为有影片回去可以看、哦、好，那 git status， 那目前没有任何版本，那我建一个刚刚 branch work 给你看，例如说，你记得现在是 on branch 是 master， 也就是 status 基本上会跟你讲目前这个 git 所状态，那目前在 master 内，然后你有远端连线到 original 的 master 内 branch， 好，那。OK， 我现在先建了一个新的 branch 叫做 work， 好，那我可以切过去，也就是 git check out work 就过去了，好，那 git status 的时候还可以再看到我目前在 work 这个 branch 内，好，那我现在就可以开始修档案，比如说我现在我直接修改 kitty 的那个档案就好。比如说，嗨嗨 ，OK， 我目前有个档案 ，OK 吧？好、哦，那我当然可以学刚刚那样帮他去上 commit， 比如说 git 啊的减 a git commit， 哎、欸、，OK， 那 git status， 我目前有一颗，哎、欸，他没有列出来哦。那之后你注意看这个 branch 是 kitty 是有多一个 hi hi 的 ，OK 吧？好，那我可以切回 master， 也就是 git check out master。那我再去看我的 kitty 的时候，它是没有那个的，也就是刚刚最原始的状态，所以你就可以开一大票 branch 再去做不同的事情。那这边我再加一行，就比如说它叫喵 ，OK， 好、哦，那一样是有一个档案，好、哦，那 git add 减 a， 这边再多了一个版本，所以你要记得，刚刚我们是一颗。好，一颗在 master 的分支，然后现在岔出去两边，一边叫 work， 有一颗，好，有一颗会说嗨嗨的，好，一边是 master 原来的那一只，好，它会叫喵，好，那之后就是一个 merge 的动作，其实跟刚刚差不多，就是再 merge 回来，好，比如说 git， 通常我会建议，比如说我们现在在看 branch 的时候会有两只，也就是这边有一颗，然后这边还有一颗，好。那之后你可以 check out 到别的地方，可是我会建议你说在旁支先把主干拉进来 ，merge 完之后再把主干 merge 回，再把旁支 merge 回主干，因为解 merge 不应该在 master 上面解，因为 master 这样 master 很容易炸掉，尤其是你解的不好，然后测试发觉喷掉的时候。好，那我示范给你看，就是 git check out work。那 git 专有指令叫做 merge， 好 master， OK， 它就会从 work 那边把 master 那一条拉进来去做合并，好，那 master 合并的时候，你会发觉这边是跟刚刚一样，就是 auto merge， 因为你们两个都修到同一行了，好，那一样去解 merge， 也就是我去编的时候会看到这一个，好，记得一定要解啊，不解的话，这个 code 送出去一定会 fail 掉，因为这个不是程式。
这个不是程式啊，这两行可能是程式。好、哦，好，那解掉，我先头拼头尾就好，这样就 OK。好，那解完了之后，记得你都要看 status 很重要，他会跟你讲说哪一些档案有什么问题，哦，啊，你该解决什么事情，哦，那所以这边 boss modify， 那 我已经解光了。那我再把它加入那个暂停状态，就是 append-a， 然后再上一个 commit， 就再上一个版本。OK， 那一样是 merge 的东西，这样就 OK 了。所以 我在 work 那边已经把 master 那一颗拉回来，而且合并完之后变成一颗已经解完 merge 的状态的东西，就是那个 issue 是没有的。好，那。那我现在在 work， 好，那我再回 master 去。OK， 那这边有不同的一颗，哎呦，这个先不管，好，那 git merge work， 它就会把 work 的那一颗再抓回来，所以我主干那边是已经被解完 merge 的，因为 merge 的问题刚刚已经在。旁支那边被解掉了，所以如果我再去看 Kitty 的话，它是已经解光的，对，因为你在隔壁已经做完，你再把隔壁的东西拉回来，那就是已经做完状态嘛，所以是这边就已经解光了。那这个就是 branch， 好，那 anyway git 的东西我不讲多，因为它东西很多，可是你会发觉如果用这个方式来做的话。所有事情都有被记录下来，而且你可以回到任何一个版本。简单来说，我以前专案，比如说2009年开始做的话，我现在2015年，我可以回到我之前的任何一个版本的任何一个状态。那怎么看？我教你，就是 git log， 这边有我们刚刚上的所有版本的所有记录 ，OK 吗？好。那比如说，我要回到最之前的那个版本，也就是 initial job， 好。那你记得这边有个标号，就是每 commit 上面都有一个 serial number， 就是它的序号就对了，好。那你可以把序号复制下来，然后去做一件事情，就是 git check out 到这个版本去。哎，你可以把每个序号都当做一个分支，哦，啊，只不过它因为它找不到那个分支，所以跳到那一颗去。所以呢，它上面跟你讲说，欸，请你不要这样跳啦，欸啊，你要就在这边建一个 branch 给它 flag 跟 name 啊，不是这样跳，哦，啊，可是其实你还是可以这样跳。那这是我们最开始建的 ，OK， 好，那我还可以再回到最后面去，比如说 git check out， 那我们最后最原始的那个版本是 master， 就是我们最原始的那个版本，好。对吧？这刚刚的，好，我没有骗人哦，哈。Anyway， git 很重要，所以我建议你们先把 git 练会之后，才开始玩 Rails， 然后并且把每一个版本只要 coding 到一个阶段之后，就去 commit 的一个 git 的那个 node 出来。那这样玩久了之后，你的所有东西都会有记录啊，不然简单来说，如果你昨天做错事了，今天的你会干掉昨天的你。好，那以时间轴来说呢，如果今天、昨天、明天弄起来，其实你自己跟你自己就是一个团队。这个说法其实很简单，哦，所以你为了怕被你昨天或是未来的你搞的话，请你善用 git 这件事情，好不好？好，那 anyway git 的东西我先 demo 到这样就好了。那我再 overview 一次我刚刚说的，首先 git 要开的时候，任何教学都教你要 git clone init。可是不要这样做，记得先打这样子，然后这样子，这个东西 clone init 出来的 git， 别人才能去做 clone 拉回来的动作。哦，那 git 还有另外一个观念，就是这个东西不能动，它你要把它当做资料库，你不能拿它来做 deploy 的动作。那你应该是 server 那边也一样，就像是 project 跟 project 2的这个总资料夹，应该是直接从这边。来拉扣拉回来，也就是 deploy 的时候，如果你要去做部署化的时候，哦，好 ，anyway， 我只带一个东西过来而已。那我不会期望你们现在搞会，因为这个东西是我玩了很久之后的经验，哦，
那可是这边我只能带一些些这种话题进来而已。我问问题，那个减低、减小低、减大低，那个要怎么查？啊？来，我教你啊，你自己就你刚刚说的是把 branch 砍掉的时候，它会怎样子的哈？那这件事情很简单，就是 git check out 到 work 去。没有，我的意思是那个减小低、减大低，我怎么知道它是做什么用的？没有啊，那个是实战经验出来的哈。我教你嘛哈，要 touch， 悠悠到悠悠去 ，OK 这样子，哦，它多一个档案哈，那它的悠悠，commit 减 n， 这边可以直接下 ，OK 我有个版本了，对吧？哈。那我 check out 到 master 去，哎，他们丢了。那 git 减低，它不会让你砍，因为你还没有把它 merge 回来。那因为你没有 merge， 所以那一颗会不见，就是你刚刚修的那个悠悠不见啊，所以他才跟你讲说，哎，靠。请你真的要砍的话，请用大地来砍，别用小地来砍，就这样子而已，好不好？那 anyway， git 东西很多，它可以后来要扩增一大堆，可是最基本的用法就这一些，也就是我刚刚用的，比如说 git 后面可以接 other merge commit status a init clone。对，然后当然还有别的，比如说 reset， 还有一些奇怪的东西。它指令其实不多，它重点是它我之前刚刚讲的那些观念。那如果你去网上看很多 git 教学的话，它会有很多的图啊，就那一颗一颗弄给你看，那个会比较清楚一点。好 ，OK， anyway， 我们这堂课不是在讲 git， 我只是把它带进来而已。好，那我们今天讲我们今天比较重要的地方，也就是 Rails 部分，那 Rails 我刚刚有说的，也就是你们的菌要装好。那菌装好之后要干嘛？首先第一步要做这件事情 ，Rails。我教新手第一步都不是教他直接用，是教你如何去问他，因为问他这件事情很重要。那我目前没有任何专案，就是他就是一个空白状态。那我要去，我先到这个资料夹完。git， 哎呦 ，Rails， 好，教你问他减减 help， 就这么简单，好，就是问 Rails， 如果你那个菌装啊，这个东西就可以下，哦，那他会跟你讲很多的东西，有关于你怎么用的它这件事情哦。首先是你现目前只能做一个动作，也是 Rails new， 然后后面接一个你要的 project 的名称，你高兴叫什么都可以，哦。那后面有这边比较重要是这边有个 option， 好，哦，option 在后面，也就是比如说我们会用到一些东西，比如说你可以把一些东西关掉，如果你摸熟了的话，你可以把 skip 掉，如果你不用它的话，哦，那重点是这一行，就是你可以设定你的资料库格式，哦，它预设资料库是 SQLite， 可是我不希望你用，所以我希望你用 MySQL。那在这边就可以修改掉啊，不然你之后可能要修几个档案才能改回来。那我不希望你们 new 之后才回来改，那你不如一开始 new 的时候就把它打到对。好，那所以我需要这样打，也就是 Rails new project 这个，然后后面改成 MySQL， 就这样子。哦，所以问它很重要，所以你记得。Rails 后面所有指令，我等一下都会教你去如何去问它，所以你不一定要把指令记好，因为它的说明里面会有它想告诉你的东西哈。OK，Rails new 完之后呢，它会先做 bundle install， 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说哈。那也就是它会在这个资料夹里面把那些专案的东西全部都建好好，啊，它基本上会先建一个类似 template 的东西给你用。那目前在做 bundle install， 其实就是它相关的菌的安装就对了。那先等一下，这边要等一下。
这边等一下我会跟讲说它的达木结构跟它的一些东西到底是在干嘛。哦，这里太慢了。等一下我先看一下我讲的。OK， 记得先去问他。哦，那 server 跟 console 等一下会说。哦，那 new 好开好，非预设 SQLite， 因为它预设是 SQLite， 那我不会建议你一开始就用 SQLite 的方式。哦，他应该做完了。好，那说明标语啦。哦 ，OK， 我们在一个最正常的 Rails 的目录里面的。那你如果 Rails new 之后呢，它会多出这些东西来，也就是一个 Rails 基本要的框架跟结构。好，那之后 Rails 一样再问他一次，因为我们刚刚在一个新增状态，也是没有 Rails 的状态下，可是我们现在在 Rails 的资料夹下。它的说明会不一样。OK， 这边会跟你讲说你 Rails 后面可以加这些 command。 好，那这些 command 我等一下会大概介绍一下，那这边有这个 command 的缩写，所以我等一下打 Rails C Rails S 其实是前面的这个意思， OK 吗？好，那Anyway， 如果这边有你有装其他的菌或是一些外挂的话，这边可能还会多，所以这边只会多不会少。哦，那所以我建议，如果你装了奇怪的东西，那 你其实可以不用去看它 GitHub 或是一些介绍，你说不定在这边就可以找到它的一些东西就对了。哦，好，那 Rails on 起来之后，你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首先要先去设它的 MySQL 的账号密码。哦，那这一台不会怕你看，因为这一台是大家的。哎，在这边 config 下的 database 点 YAML。 好，那 YAML 是一个特殊格式，也就是纯文字格式。可是你要记得 YAML 档很注意缩排，跟 Python 一样。哦，也就是缩排就是它的分段的地方，所以你不能这样打。哎，这样不能这样打，这样打会出事，多一个空白就会出事。哦，所以你记得这边都要 同一排，因为它是同一个同一段的东西。哦，那这一台的账号密码是 INRoot， 这是 VN 啊。欸，我不怕你偷，没关系。这边也修掉，这边是 INRoot。 OK， 那这边就是修 MySQL 账号密码，OK 吗？好，所以你记得一开始 Rails 先建好，那MySQL 下的时候这边就可以改，那不然这边的格式会是 SQLite 的格式，然后你要就再修很多东西，你才 连到人家 MySQL， 这样子很蠢，所以你不如一开始就把它开好。好，好，那再来是我看一下。哦，OK， 帮我指令跟 GenFile 跟 GenFile 那个关系。哦，那首先这边会有一个东西叫 gfile 跟 gfile log， 有吧？哦，那这两个档案在 Rails 或是一些 Ruby 的 project 很重要，它可以限制你要用什么样的菌。哦，这也很重要，就是比如说我 A 专案的，比如说 Austin Print 已经到最新版了，可是 B 专案的 Austin Print 还是最旧的版本，可是最旧跟最新其实有很大的落差不支援的时候，那如何去限制它只读某部分的菌？我们之前的 Ruby 课有说菌就是外部的一些 library。 那所以他就做了，后来出了一个东西叫 bundle， 那他用的是 gfile 这个档案来去做管理版本这件事情。那所以这边就有一些东西，就是比如说这边这个专案限定 Rails 是 1.4.1 版，那这边的会可以微幅更新，在就是他可以做一些更新的动作之类的。那你要的菌记得这边一定要有，不然它不会启用，你也没法 require 它，也就是这个 Rails 专案只会用这些菌，所以如果你需要在 Rails 专案下面用一些菌的时候，这边一定要写进去。好，然后所以我们比如说我们要用 Austin Print 跟 我只加这个就好了。好，那这边就可以用 Austin Print 的菌。那如果你们有很多奇怪的东西的话，这边都可以加，一直写下去。像我们家这一页就非常非常多奇怪的东西就对了。好，
那之后呢，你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做 bundle install 动作，就是 bundle install。那他就会把你刚刚的那份军 file 从头扫一次，那如果没有的话，他就会安装它、哦、包括缺少版本，所以这边已经有一个叫做 awesome print， 也就是我们刚加的那个、哦、那这边还有一个对照关机，是他之后他扫完的那一个东西之后，哎，我先把一个档案砍掉给你看了、哦、军 file 点 log， 先把它砍掉、哦、那我再做一次 bundle install。OK， 那你做完 bundle install 或是 bundle update 或是什么动作的时候，它会 lock 住一个档案叫做 gunfile.lock、哦、gunfile.lock 是这一份 project 里面所有gun的版本，包括相依性的版本，所有的东西的快照，就这样子、欸、那可是你记得这个版本就会是你未来要读的那一份，如果把按起来之后他就会用这边所有的菌，对不对？那所以只会这边有的，没有的就不会有。那所以我弄一次给你看，比如说 Rails 一样有一个 IRB 叫做 Rails C， 也就是 Console Mode。那你可以进去 Rails C， 哦，准备要开一下。OK， 这边就是 Rails 的 Console。那这边。我们等一下很大部分都在打这边东西，包括 active recall， 包括一些东西。那比如说我这边就可以 require AP， 就是刚刚的 awesome print 的简写叫 AP。那可是我不能 require no call Giri， 他会说找不到。可是你要注意哦，因为你外面的 gun list 里面其实是有NoCodeGiri 这个东西的 ，OK， 所以如果你在你专案里面要用 NoCodeGiri 这个东西的话，你应该要把它写进 gunfile 里面，并做一次 bundle install。那你这样在你未来专案就是开起来之后，你才去 require 它。好，这是整个 bundle 的完整的过程。好，那这是 bundle 了，然后我看一下，还有一个叫做 rake。那 rake 我们还可以。Rake 是 Rake 叫做一个小程式，意思也就是做一些辅助的东西。那我们等一下会用到 DB 的指令，然后去建立 database， 然后去修改 database 一些指令，我们都用到。那 Rake 对新手来说最重要的地方是需要打一个 rake-t。rake-t 之后呢，它会列出所有 rake 你可以用的指令、哦、包括、啊、我们等些话会用的，比如说 db create、db draw 跟 db migration 跟 db rollback、哦。那如果你有装别的菌的话，这边可能会多，所以你可以用简大 t 的方式来看，来列出这个表出来 ，OK 吗？反正你可以用这个方式来查，跟我们刚刚的 rails。简简 cube 是一样的意思，也就用这个方式来查。所以，anyway， 就大概就这样子、哦、然后再来是一些资料夹分布、哦、我这边都会从头解释，因为我不喜欢直接给你们用 scaffold， 然后 scaffold 一开始一开，然后就很炫，然后就可以用很多东西。可是你会满头都问号，就为什么可以达成这些事情？所以我比较喜欢慢慢的解释给你听，然后越来越深入，越来越深入。所以我们 Rails 其实有三堂课，这是第一堂。哦、那 Anyway， 我目前先带一次，然后我们下一堂我再复习一次，然后下一堂再复习一次，做个总结。哦、好，那资料夹的话，我大概说一下，其实就是这些资料夹。那我从最尾巴讲到最前面、哦、Temp 就是放一些暂存档、哦啊，通常不理它、哦啊，除非。你 deploy 需要做 restart 的时候，我们之后会说，在我们目前教的是 passenger、哦、那 anyway 我们之后会说 passenger 如何做重开，那它会用到这个资料夹、啊、不然一般来说是不太理它，因为它是放暂存档、哦、那 readme 啊 ，doc 略过，因为它是放一些说明的地方，你高兴可以去写它、哦、
public 很重要 ，public 代表是你 Rails 开起来的时候它的斜线的位置。哦、那我给你看 public 里面有什么、哦、404500，然后或是 favorite icon， 或是 robots 这些档案，也就是你的网站的根目录斜线。好、哦，啊，比如说 HTTP 斜线的这一层，好、哦，比如说我要去。取这个东西，好，它的网址就这样子，好，所以这个目录代表斜线的意思，对，也就是最底层的那一层。那你一些静态档案，比如说使用者上传图片，我们之后会讲到，使用者上传图片或是什么东西，都会从这边来取，好，所以你一定会有一个类似根目录的起始位置，好，好，那这是 public， 然后再来是 live， 我们 public 可以打，啊？找档案预设，除非他档名都有命中，他才能拿到啊。因为他基本上不会 list 所有 file， 他不是 Apache 或者 Nginx 那种。哎啊，不然反正他找不到档案，一定都404。没有档案没有 log 就一定404。如果有那个档案，我不让他找，我不让他 SSH。那你应该把它砍掉，或是移到别的地方去，我是放到 public 好吧？哦，他可以开那个清单吗？没有用，不行，不行。Ruby Rails 预设不支援。对，预设不支援，因为本身那个就是一个危险性，所以后来都不支援。OK， 再来是 Live 这个资料夹 ，Live 资料这个资料夹我们之后会说到，也就是我们之前在 Ruby 有写一些程式，对不对？那些程式你应该可以把它写成 Library， 比如说我在 Ruby 上面写一支程式可以传简讯，好，那传简讯，那我可能只要 call 它一个 function 我就能传简讯，那我可以把它包成写好一点。包装紧实一点，然后丢到这个 live 资料夹，然后去 application 点 rb 那边去做 require 动作，这个我们之后会讲到。那 anyway 这边是放函式库，哦、不管是编写或你自己写，哦、那可是编写的后来都变均，都变成均，而不是变成档案模式，哦、那再来是均 file， 我们刚刚讲过 config 点 rb ru 这个我略过，这个是开机的一个档案，基本上你不太有机会去修到它。哦、那 bin 这个档案这个资料夹我也略过，因为它里面是放一些执行档，基本上你一般来说以新手来说也不太会碰到它。哦、那 vendor 这个也略过，因为这里面通常放的是第三方的外挂的东西。那我们这一堂课基本上这些都不会讲到，那 tester 我也不会讲，因为我们时间有限。就是以新手来说，我不建议他太早去摸 tester 的东西，因为会浪费你的注意力。因为你注意力应该是先把档案产品做好，不是先去做测试这件事情。好，好，那 reg file 也略过 ，reg file 其实就是刚刚的 reg -t 的最大的那个入口点。也就这样而已，那基本上你也不用动它、哦、那要讲的是 log 这边等一下会有一些档案东西，也就是我们开发的所有的东西在这边都有，只不过它现在是空的、哦、那等一下我再回头来解释如何去 trace 它这件事情、哦、那 gmfile 点 log 我刚刚解释过了、哦、那 db 我等一下会讲，所以这边先略过。那 config 这边我要说，因为config 这边是 Ruby 的 Rails 一个很大核心的地方，也就是所有的设定档都放这边、哦啊、所以如果哪一天你能入侵到别人家 Rails Project 里面，记得什么都不要偷，直接偷这个、哎、里面就有它的资料库账号啊、密码啊，有的没有东西全部都在这边就对了、哦、OK， 那如果你要去偷它的 DB Schema， 也就是它的 Table 长怎样，你就去偷刚刚那个 RB 的那个 DB 的资料夹就对了、哦。那这边我要讲一下顺序、哦、那这边有几个我先不讲的，就是那个 Laos 是我们等一下 很大的一堂课，所以我先略过、哦、那 Locals 我们没有机会讲，这个是做 IE8N， 也就是你们网站需要支援做多国语言的时候就会需要在里面放一些压模档、哦、那再来是 DB Database， 这个我们刚有用过，也就是设定账号密码那部分，就是如果我要去连资料库，那你们资料库可能是那个什么，比如说 Oracle、Postgres
然后买 SQL 或是 SQLite 或是其他很多东西。那这个档案就是在做设定的东西，设定的动作。那在 boot 略过，因为这是开机用的必要档案。那你会最常会碰到的是三个部分，四个，一个是 application， 一个是 environment.rb 跟 environments 跟 initializers。那这几个档案在干嘛？首先是 application。我这边要 application RB 在做设定的动作，可是它做的是一些基本设定，比如说里面有一些 demo， 比如说你们家的 time room 在哪里，也就是时区。那这边照理说不用设，那比如说你们还有一些 IE8N 的资料夹，可能放到不同地方，甚至像我们家有的时候会去设定我们家 SNTP， 也就是我们的 mail server， 就是发 mail 要发到哪边去，会帮我代送的问题。那所以这边基本上还有刚刚的 library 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我要 require 我自己写的一些 library 的时候，就可以写在这个部分。那 anyway 这边也等一下略过，我们等一下之后会慢慢提到这边。然后再是 imap.rb 这个档案基本上不动，因为因为你可以去动后面这个东西不太重要。那重要的是比如说 END environments 里面有三个阶段。我说一下 Rails 其实分三种开发阶段，也就是上面那三种，也就是 development production 跟 test。 那为什么分三个，简单来说我今天在开发，可是我今天用的是 development 的 DB， 开发用的 DB， 可是我们的产品的 DB 是另外一个，这两个如果混用的时候，我可能把开发那边的 DB 全都砍光光了，可是我产品那边还要用吧。对，那 开什么 PHP 就很常会遇到这个问题，所以在 Ruby 上面它特别把它提出来，所以它分三种模式。那这三种模式只要有不同的地方都在这边档案去做设定。那为什么不同，我可以带你看一次，也就是比如说 development 里面会有Cache classes， 这边是 false， 也就是我不快取任何档案，这样子你即时修即时改才即时用，因为我在开发模式。那比如说我会它基本上不会做一些快取的动作啊什么东西，因为你正在开发模式。那如果你真的要去测快取的时候，这边就可以改成 true， 然后你就可以很开心的去测你家的一些快取啊什么东西。所以你只要有像一点的时候，这边就可以做。那相对的 production mode 这边就会以速度考量，所以它会快取所有东西，所以当我 production mode on 起来的时候，它会把我的 Rails 的里面 model 啊或是一些 view 有用到的 view 全部都会存在机体内。那这种时候如果你去改它的档案是没有任何作用的，因为它只有在机体内，它就直接呼叫它自己就直接读掉就好了。那所以你改它档案没有作用，所以这边就会分两个，一个叫做开发模式，一个叫做产品模式。好 ，tester 我就略过 ，tester 有点危险，因为它每一次都会把你 DB 砍掉，重来，全部都重来。好，这边先略过，然后再来是 initializers 这个东西也很重要，就是这边的所有，只要你放入一个 RB 档，在 Rails 的 server on 起来的同时，这边的所有的档案都会被执行。即使你要不要用都不管，反正这边东西都会被执行。所以如果哪一天你有机会，然后进入到某一台电脑，有一台 Rails， 然后你想入侵它或者去做一些坏事的话，你就写一支 RB 档，然后丢到这个资料夹，然后它下次重开的时候就引爆。好 ，OK， 那比如说这边就可以做一些事情，比如说像我们家有用 Redis server， 或是用别的 server， 或是你们干脆就是当我 Rails 开机的时候，就要发一封简讯给别人。然后或是去做一些 log 记录之类的，你就可以把你们执行档用 Ruby 写好，然后丢在这边，然后 anyway 它 on 起来的时候就执行它。好，这是 initializers， 然后这边就讲完了。那里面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是 secret keys， 这个东西很重要，这个东西绝对不能外流。然后当我现在给你看，这东西如果外流，它就可以窃取到你的 session， 并且做修改的动作。好，就这么简单。
好，那 Annie 我们之后有一些防堵的动作，那 Annie 就是这边的东西就不要给人家看，然后不要让人家知道，基本上这个东西上 GitHub 你们家的网站会出事，大概就这样子。好，那这是全部的介绍，那我们的重头戏在 App 这个资料夹下。那我们今天会讲到 Controller Helper 跟 Model View， 那我们没有机会讲到是 Mailer 跟 Asset， 那 Asset 我可能会列到最后才会讲，那 Mailer 应该没办法，也就是如何发出一个 Mail 这件事情。那发 Mail 在反而是教学会多一些，那其他的我用带的方式把你带过，那基本上至少你们的基本路有对，那之后去找那些东西也会比较快就对了。好，那这边分几个，就是 MVC 三层，那 Helper 属于 View 这边，那 Model 就是 M 的那边，也就是你们的实体，也就是一些东西的实体。那以 Ruby 来说，以 Rose 来说，它做的是 ORM， 也就是你们的 Schema 里面有几个 Table， 然后这边就会有几个档案，因为它会做一个 ORM 的方式来做接机，这我等一下会说。哦，那 Controller 跟 View 开始就是说你们的网站的一些流程，例如说我进到网站的首页，那我要先去爬我资料库哪一些东西要拉回来，准备给首页的网页那边去做显示的动作。所以抓回来在这边，也就是 Controller 里面，那 View 去做显示的动作，所以它是切 MVC 三层。好，这边我慢慢讲，然后好，那这是所有资料夹。好，那我再补一下 Asset 里面是后来 Rose 出的，也就是你们有一些 JavaScript 或是一些 Image 或是 CSS 可以放进去，那它可以帮你做一些 Precompiler 的动作，就是做压缩。因为如果是 JavaScript 的 Source Code 很长很大，然后它会帮你做一些压缩的动作，还有包括做快取的动作。好，那这是 Rose 下所有的资料夹。那启动顺序我刚刚其实有带你们看过，也就是从 imam.rb 到application， 然后它会跑一些 bundle 的东西，然后到 environments， 我们刚刚有分三个，也就是 development、production 跟 test， 然后再到 initialize， initialize 是那个资料夹里面所有东西都会被执行，也就我刚刚说的那些。好，好，休息一下，然后继续，喘口气。好，然后再来是这张图，这张图是 Rails 最重要的观念。好，那首先我等一下会从下面这边开始讲，然后才会讲到这边，因为我们的 model 也就是 schema 层要先打好，才能跑到网页上面去写 view。简单来说，你下面的资料库的那些要先建好，你才有东西弄到前端那边去。OK， 你注意看好，这边左边是 schema migrations。右边是一些奇怪的东西，也就是 DB migrate、self change 跟 DB rollback。那这边是新的、旧的，然后对应到这边 ，OK 吗？这个图先看清楚。哦，那这张图我会解释一次给你听。哦，那 ，OK， session 生成范围。哦 ，session 我等一下讲。那我先讲这张图。哦，那我直接实作给你看。简单来说就是，如果我要先建 Rails 有了，哦，那我要先做一件事情，也就是我的资料库还没有。哦，那所以我要先新增一个资料库，那有两件事情，就是第一个，你的刚刚的资料库账号密码要打对，然后你要挂 MySQL Server， 然后才能做接下来的事情。那 MySQL 是另外一个话题，也就是我会建议你们无聊去玩那个，因为这个东西很重要。那如果你们开 server 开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势必会来玩原生的 MySQL 指令。那这个东西越熟，你的 Rails 的 model 的那一层就会越厉害。简单来说，如果我今天一次要修改10000笔资料的时候，你会去用 Ruby 的方式写 each 跑10000次，还是下这个一行
一下就修光光，全部都修光。哦、那我会建议你去玩原生买 SQL， 比如说，哎、修，哎呀 ，database，OK，、okay, 这边就是哎，我开了那么多莫名其妙的专案、哦、那比如说，我可以 use 到某个专案去，然后修 tables。我可以看到所有 table， 而且我可以把它 select 出来，比如说。哎、欸，我怕唔掉吗？from 哦，拍谁？拍谁 ？OK， 类似这种东西。哦，这边都是完完整整 MySQL 原生的操作。哦，那我等一下会给你看介接的部分。你记得像这种指令就是 select 开头的，我们等一下也会看得到。哦，好，那从头开始，也就是 Rack。我们刚刚不是有说简 T 吗？可以看到所有的列表的东西哈。那给你看一次 ，DB 有关的都在这边。我们等一下会用到的是 DB create、DB drop、DB migrate 跟 DB rollback 这几个指令哈。那我慢慢讲。也就是 rake create OK 吧？也就是它会 new 一个 DB 出来。A 拍谁？应该是因为密码错啊？不是啊，我外 user 其实 root 等一下，等一下，我用 root 啦，小朋友不要学，不要用 root。OK， DB create。欸、等一下，我改一个名称，我改另外一个名称，因为它现在资料库重复不是干净的，所以哪里可以指定专案 ？Database name， 因为这边教太多次，所以它有重复的，然后所以我乱开一个。OK。那这边资料库就开好了啊，当然你可以再下一次，然后它会出现跟刚刚那个一样，就是其实已经建好了，它就不会再帮你建、哦、好，那之后我们要建第一个版本、哦、也就是我建给你看，就是如何去做一个升版动作，如何做降版动作。那 Rails 这边很好用，因为我以前去做一些专案或者做开发的时候，像 PHP 或是什么语言，他们可能都把SQL 的升版或降版写成 SQL 档，就是什么什么 SQL 什么什么 SQL， 然后前面加个日期啊，不然加个流水号啊，就开始跑跑跑。可是他没有考虑到说哪一天爆掉的话怎么办，他不能回溯，他不能回溯，因为他只有做升版动作，没有写降版的动作。哦、那 Rails 来说，两个都有，而且他可以做双向啊，你就有那个伸缩自在爱，然后可以升啊，讲随便你。哦，好，那我建一个版本给你看，就 Rails G 哦、啊，不知道什么是 G， 一样可以去按 Help 看，它是缩写哦 ，Generate 的意思。G Migration， OK， 那后面接一个名称，随便你接，比如说我写 Init， OK 吧？好，就这样子。好、哦、啊，比如说 Init， 我写多一点 ，DB。然后他其实什么都不做，他只帮你新增一个空的档案给你打，就这样子而已。所以你会发觉他 create 然后某个档案、哦、那我们现在开始编这个档案。OK， 那这边是一个 migration 档案，那你记得这个标头啊要对前面的那个档名。我们目前是 init db， i 大写 d 大写，对吧？好、哦。那我们去看外面的，这边有个流水号，也就是日期，哦、日期 timestamp， 然后后面再加一个 i 大写 d 大写，这边要对起来，啊、不然他会说找不到那个 class、哦。好，那我们再进去看一次。然后呢，之后我建议新手第一件事情改这个东西，哦、把它改成 up 跟 down， 就这样子，哦change我等一下会说，那你先把它改成 up 跟 down 哈。那 up 跟 down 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新增一个表或是
删除一个表，就是升板要做什么跟降板要做什么。那我写给你看，升板通常会是类似像这样，比如说回 table， 那 users， do t end。那我们之前有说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measure， 然后这边是传入值，哦，对吧？那所以你高兴可以在这边挂号，就是一样的意思，哦，那后面就是一个 call bug 的一个动作，哦，那之后呢，你就可以开始去新增一些东西，比如说 t 点 string， 前面是资料形态，然后后面可以加栏位名称 name， OK， 就是这样子，哦，那所以 down 的时候要干嘛？就是我升板的时候要新增一个 table， 我降板的时候照理说要把 table 删掉，对不对？所以这边是 drop table users， 升板降板都有， OK， 好，那这边还有一些东西，比如说 我还可以再加一些东西，比如说 books do t end，那 t 点 string title， 好，那这边还可以做别的事情，比如说 r 的 column 增加一个 column， 在我们刚刚新增完的东西上面，比如说 books， 然后名称资料形态，所以是 isbn， 那比如说再给 string， OK， 那所以 drop table 这边就要 drop。Table books， OK 吧？好，哦，好，那你记得这边要是复数的单字，哦，所以 users 有 s， 然后 books 有 s， 这是惯例。Anyway， 你就先这样做，好，哦，好。所以我们这边会新增两个东西，然后如果它降板的时候把它删掉 ，OK 吧？好，哦，好，那我做升板给你看，那就是 rake。Migrate， 诶，等下，为什么我看一下 ？Local define， 我看一下，啊，拍死，拍唔到你，这是 T 哦。哎，等一下，我重来一次好了。那样 ，db drop， 不是因为它已经新增 user， 所以它有一些问题。那 db create， OK， 它这样子就会把两个 table 新增好。哦，所以 table 一、table 二，然后再加一个额外的。String 的 color， 就这样就好了。哦，那我刚刚说那个是升板的动作，那之后你可以做降板，比如说 db low bay， 砍掉，好，哦，那你还可以再升，比如说我们再做一次 migrate 就是往上， low bay 就是往下，哦，所以 migrate OK。这边就 OK 了哈。那我再做一些版本给你看，比如说 Rails G migration， 好，那一样给一个名称。那我等一下会用到是 animal， 归的 animals。OK， 那他帮我很好心的帮我弄了一些东西。那我这边需要一些东西是，这我等一下会说哈，就是 type， 那 t 点 string， 那这边改成 up， 那所以这边有个改成 down。所以这边是drop table。OK， 所以上开心的，下就砍掉。好，那其实你 drop 前，你也可以做一些动作，比如说 remove column，
如果你不要某一些咖人的话，比如说类似这样子的东西，那这个等一下我有机会的话可以带一次 document 给你看，它有很多很多指引可以在做，只要库异动跟修改这件事情。好，那好，我再升一个版本，比如说 RedPD Migrate。好，那我目前就有三个 table 喽，对吧？我们刚刚有建了三个了哈。那你有没有发觉这边有点怪？就是他为什么知道这个版本没做，可是上面那个版本已经做过了？懂我意思吗？我们刚刚有两个版本嘛，也就是在 DB 的 Migrate 里面的这边，我目前有两个版本，可是他怎么知道我这个做过了，不会再做一次，不会再升版一次？那这边没有做过，那我为什么要指引他？哦，那解释给你听，就是他在我直接打 MySQL 的，可是我要看一下我的 database 写什么。这个哎，不是这个。OK， 这是我们刚刚新增的三个 table， 可是它会多一个 table 叫做 schema migrations。好，那这个 table 在干嘛？就是 select 给你看。OK， 这边就是放你们刚刚前面的流水号。好，所以呢，你要记得它升版跟降版是什么动作？就是升版的时候做的是没有流水号的，从小的开始做。降版的时候从流水号最大的往下做，这两个东西是不同的，这两句说法是不同的。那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呢？因为如果我跟他共同开发，那他可能多了一个版本，我多一个版本，那你的版本号会交错，会一直交错。那等你 merge 回来的时候，你发觉可能那个 A 有做，然后 B 没做， C 有做， D 没做，会有这个状况。所以他 merge 回来的时候，他是从小到大，然后没有做的都会做，可是 rollback 的时候就代表你这些其实都做，所以它是从最后一个版本它往前推 ，OK 吧？好，那这是整个 schema migration 过程，所以这边有一个叫做 schema migrations， 所以这张图升版本、降版本，所有记录都在 schema migrations 这边，好 ，OK。升降版本都会有装 table 跟 remove 他人。对，那万一升上去的已经运作一段时间，你可以把它降版本，那个资料就不见了。对，所以通常都只升不降，尤其在 production mode。对，啊 ，production mode 上线 deploy 前，你应该先把资料库抓一些些回来，对，然后去测试你的升版本、降版本是不是有问题，然后才会推去正式机。啊，不然你推去正式机一下就喷掉，这样也不是很好啊，对不对？哦，好，那我刚刚已经说完了，就是我如果下 migrate 它会升版本，然后 myDB rollback 就会降版本，然后它用的 measure 也就是 up 跟 down 这两个 measure， 对不对？哦，那还有一个东西叫做 change， 那这东西到底是什么？我解释给你听，比如说 LSG migration。OK， 我现在有一个版本，那它预设是 change， 对吧？那 change 我这边只写一个东西，就是 create table posts to t， 开头就这样就好 ，OK 吧？哈，那升版本的时候做什么？升版本做的东西是正向的这句话。也就是 create table 就这样子而已 ，OK 吗？好，所以在升版本 DB migrate 的时候，它会做这个。当它 rollback 的时候 ，DB rollback 的时候，做的是这一句话的反义，懂我意思吗？也就是 create， 那它要降的时候，本身会变 drop table， 懂我意思吧？哦，所以它自己做，所以后来其实很多人就直接写 change， 哎，那
我做给你看，所以会变成 my grade。OK， 这边变 create table post。好，那 robot。就变 draw table， 对吧 ？OK， 所以这张图写完了，升版本、降版本中间在 change 在中间，好，所以 change 两个意思都有。那如果你们的升版跟降版要定义明确的话，我建议你把 up 把这个砍掉，然后写成 up 跟 down，OK 吧？好，啊，前面我们 self 不重要，你也可以用 self， 有 self 没有 self， 就是那个在刚刚那个档案的 method 前面，好。那 OK， 那你这个表基本上你就看得懂了，也就是资料库如何去做操作。我如果要新增一个东西的时候，好，好，那这边是这个，好，那有一些 magic column 我还没有写，哈，就是，我先 lobby 回来，我 lobby 哈，那。OK， 这边还有一些 magic column 是我们等一下会用的，第一个东西叫做 t 点 string 的 type， 这我等一下会用。那还有一些东西是 t 点 string 的 这边就是 timestamp。如果你的 table 里面有这两个 column， 它自动会塞时间进去，也就是新增的时间跟修改的时间、更新的时间，哦，它自己塞进去。那这两句话后来变成一句话，也就是 t 点 s，哦，所以这有 s 的就等于这两个就对了，没有别的意思，反正你就可以省掉写这两行。好，那这个在 Rose 下统称 Magic Column， 也就是它其实会用一些 callback 的方式自己帮你做掉。这我们要说到什么是 callback。好，那 anyway， 如果你的那个表格里面有这两 column 的话，它就自动会塞值进去，也就是最后更新新增时间和最后更新的时间。好，好，那 type 比较邪恶，我等一下再讲。好，那这是有关 table 的部分。好，那先这样。买贵。好，它做完了齁。那再来是 type 本身是保留字，所以你不能用，因为它有特殊意义，就是我们刚打的那个 string 的 type， 那个东西不要乱用。因为你加它有特殊意义，我建议你用什么 kind 啊，或是什么鬼东西去取代掉它，它是有特殊意义的，哦，那再来是这边是 Rails 里面最困难了解的一个部分，就是 relation，哦，也就是 Rails 如何去做 relation 的东西。那它有还 callback， 然后还有一些这些东西，哦，那这些是 Rails 最基本 relation， 当然还有更多，哦，你可以自己做出来。那基本的我写给你看。可是我需要一些时间，我从头来一次好了，就是买归我先删掉，然后我把 db drop 掉，OK， 然后 rails g 买归选一 table， 那我开始去编辑它，然后我只打我要的东西哈。首先是第一个是 user do key， 然后OK，user table 里面直接一个 name， 反正它就是一个名称就可以，好，反正它是 user table。那之后呢，我还会需要一个叫 profile。
OK, profile 这边是做一比一、哦、那为什么会拆两个？两个原因是因为 user 通常里面就有什么账号密码要登录什么事情、哦、可是如果你们家有、欸、生日、哦、然后什么性别，他们家住址几号，是不是 VIP, 然后很多很多奇怪的东西，包括这些东西都属于这个 user 的描述，可是这东西不适合放在这一边，因为放在这一边的话，那每次登录要取它名称或什么东西，你就一大票资料一次丢到你社区、哦、所以通常在这边都会把它拆开，也就是、欸、杂七杂八丢这边、哦、最主要的东西才丢这边，包括它 email 登录找你嘛之类的、哦、好，那这两个关系是一对一表，也就是它他有他的 ID, 就这样子而已、哦、那每一个 Create Table 它预设会有一个 T 点 Integer 的 ID, 会有这个栏位，这是预设的，一定会有、哦、那你大概有一些方式把它关掉、哦、所以呢我们预计未来会是这边的 ID 会是他的 ID, 就对，也就是只要互关联的时候再做、哦、好，那继续做，就是比如说Books, OK, 那哎等一下，要写个 Items, 度 T, 那 Anyway, 这边是一比一表，那我再做一个是 一对多表，那一样跟其实上面跟上面也是一样的，就是 Integer User ID, 那No force 意思是说你一定要给我啊，不能空白，就这样子而已、哦、那在这边再写个 t 点 stream, 就也叫做 title 好了，就这样子、哦、那这边通常 profile 还要再做一件事情是 DB 里面可以建索引，也就是你可能让一些搜寻快一点，或是干脆这个资料不能重复的时候，你可以做限制域、哦、所以呢，我如果要限定一个 user 只能有一个 profile, 这是一比一表，对不对、哦、所以呢我在这边就可以写 other index, 然后这边可以是 array,、哦、那 user ID unicode 是 true, 这样子我就能确定一个 user 就是一个 ID, 然后不一个 user 有一个 profile, 然后绝对不会重复，这样我们等一下可以测试一下、哦，那这边是 我假装来做一对多表，也就是他一个 user 可以有很多的 item 这件事情、哦、好，我继续写哦。那这是最基本的，然后也就是一对一跟一对多、哦、那我写一个多对多的状况给你看，比如说 create table这个我先留着、哦、那我再写一个。OK,book、okay, 当作一本一本的书、哦、所以呢每个 book 里面都只有一个东西叫做 title,OK、okay、吧，就是书名、哦。那 book owner 的话就是一本书到底有几个拥有者。那拥有者可能权限不一样或是等级不一样。会有差，那可是简单来说，一本书有很多的拥有者，可能借阅的、审定的或者什么东西。那一个使用者也有很多的书，可能是他借的、他审定的或者什么东西。那这是多对多表。那多对多你要记得，也就是多对多中间要加一个中介表，然后左手拉右手，那自己重复很多次，这叫多对多。因为资料库里面永远都只有一对一。啊，重复多个就是一对多，哦，啊，多对多就是中间那个重复很多次就是多对多的意思。那 anyway 我拉给你看，就是，OK， 这就是左手拉右手，那左边是 user， 后面右边是 book， 好、哦。那这个东西叫做 book owner， 就是它中介。
那中介表还可以再加一些东西，比如说 T 点 integer， 比如说你丢个等级给他，或是做什么事情都可以。好，然后再来是比较奇特的东西，我还需要加一两个，就是比如说 T 点 A。一点 owner 好了，OK， 这边做 polymorphism， 这我等一下会说到底是为什么。那这个东西是 Rails 下为了跨除一个 table 只能对应一个对象的终极解法，那我等一下会示范说它为什么很终极。那前面这边是 train 才对，那再来是最后一个是 STI， 我们叫做 single table inheritance， 也就是单表继承，也就是一个表可以当很多很多的表来用。那它的做法是这样子，比如说一点 string， 快，就这样就 OK 了。那我再帮他加一个。OK， 这个是特殊关键字，在除非单表继承之外不能用。好 ，Anyway， 你要记得它是关键字就对。那我已经把后面这些 table 全部打完。好，那一对一，这个就是 user 对 profile。好，那这个是 user 对 item， 一对多。好，那再来是这边是 user， 这是 book owner， 这是 book。也就是多的多对多表。好，那再来是这边有一个 polymorphic， 这边是做 book 的 owner， 也就是任何东西都可以当它的 owner， 这个我等一下解释。然后最后一个 animals 是做 STI， 也就是 single table inheritance。 好，那所有结构再给你们看一次，也就是 user 没有任何关联，那Profile 去连 User ID， 好，这是第一个。那 Item 也去连 User， 好，那一定要 User。那再来是 Book Owner 也去连 User， 抓着一边抓 User， 然后一边去抓 Book， 然后本身可以设定它的等级，也就一些种类之类的。好，那 Book 本身有一个最大的拥有者，可能是作者，可能是购买人。然后这边就写成 owner。 好，那再来是这边有一个 STI single table inheritance， 我等一下会解释。那这边的 table 名称是 animal， OK， 这是全部的。好，那 anyway 我一次把它建完，那等一下我会慢慢解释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好，期望没错耶、yeah， 有错耶，手打的，等一下，我看一下。Unknown database 啊，对对，我刚抓不掉。重来。Great。My great。然后我说一下 ，Rig 指令可以连写，其实你在这边加一个空白，这样就 OK 了。你不用写两次，你直接写一行，然后会先做前面，然后再做后面的。哦，那这个先删掉。OK， 那这边都加完了，那我们开始打 model。好，你记得 model 是一个 ORM 的过程，也就是DB 借接到 Rails 的一些 model 操作，会用那个 object 或是 class 的方式来操作，也就是我们上堂课说的 class 的方式。好，那 model 怎么写？写给你看，就是我们刚有几个东西。User 没有 S 点 RB，OK、okay、吗？我们一个一个键哈。那 class user 继承 ，OK， 这是关定的写法标头就对了哈。那你再回想一下，我们刚刚有几个关联？第一个是每个 user 有一个 profile， 所以这边要写的是 has one。
five。那为什么是 has one？ has 你只要记得 has 就代表 ID 不在你家，别人来拿你 ID， 所以你拥有它一个。所以这个 has 的意思，这个。那如果是 belongs to， belongs 的意思就是我有你的 ID， 那我要去连你，然后我隶属于你的意思。哦，好。那简单来说，一个君王不用记得他的老百姓什么名字，可是所有老百姓都知道我们的君王叫什么名字，就像我们的总统一样，好不好？然后继续哦。那 has many items。OK， 我建议这边不要加 s， 你会看到有些书这边会加 s， 然后你之后就又有很多 s 可以用，哦，很多 s 要用。那你以我的做法的话，我只做一件事情，就是我的 DB 层有 S， 我的 Model 层之后全部都没有 S， 就这样子。好，那 我希望这样取会比较简单一点。那 你之后就不用在那边有没有 S 在那边纠结来纠结去。好 ，OK， 到这边来说就不要有 S， 反正它自动会抓到正确的 Table Name。好 ，OK， 那所以我们的 User 有一个这个，然后有很多的 Icon， 那我们还有一个 Book。好。可是 book， 我们要抓到 book 之前，其实中间有过一层水，对吧？哦，也就是 book owner， 所以我的 user 要过 book owner 才能抓到 book， 因为它是多对多的表。哦，所以呢，这边要先写第一个实体，也就是 book owner。OK， 这是第一个实体。我有很多下一层，跟上面这个都一样。好，哦，那你要写第二个语法，也就穿过。啊，我的 document 上面有写，就是 has many 跟 has many through。然后穿过谁，也就是穿过 book owner。OK， 它完整写法这样子，所以这是多对多，所以我先对一个多，然后我穿过它再对一个多，好 ，OK， 那这是 user， 好，那我慢慢写完哈，那再来是我们有一个 profile， 好，那这个多打几次你一定会记得。那就这样就好了。因为它隶属于 user。哦，因为我们 user 连了一大堆东西，可是这个东西 就只隶属它，哦。所以因为 profile 上面有 user ID， 所以它写的是 belongs to。哦，好，就这样就好。那再来写 item。一样，因为它是一对多，那我的 item 有 user ID， 所以是我 belongs to 它。哦，好，继续哦。那再来是 book owner 点 rb。 哦，OK。你还记得我们刚 book owner 是左边右边拉两手那个，哦，那他本身身上有两边的 ID， 所以他就 belongs to 两者，哦，你只要记得如果你有对方 ID， 你就是 belongs to 他，就这样子而已，哦，那所以是 OK，哦，好，那再来是 book。OK，book 是我们刚刚的，也就是 has many user 跟 has many 中间的那一段，哦，所以左边跟右边写法一样，啊，中间抓两边，这就是多对多表写法，所以这边是
pH 的功能。OK， 这边跟 user 一样，只是这一行颠倒过来写而已，也就是前面这个而已。好，那它还有另外一个东西是，它是 belongs to owner。你要记得我们的 book 的 table 里面有一个东西是 book owner type 跟 owner ID， 对吧？有这两个 column 在。那它的写法是，因为你隶属于别人，所以它是 belongs to owner。然后它需要有另外一个东西是。我记得这样写，我看一下啊、哦。哎，我去查 document， 我怕我写错。Rails 的 polymorphic association， 其实我刚刚讲的所有东西在 Rails document 里面都有。那我要找的是 polymorphic association， 这边就会写 belongs to 谁，也就是 column name。那我打一次给你看，哎，你我这边都会打一次哈，也就是这个，然后给它true 吧， OK 吧？那这两个没有，这是 book 的，就这样子。好 ，belongs to， OK 吧？好，好，那最后一个是。哎，我刚打几个，最后一个是 animal， 好、哦、，OK， animal 不做任何事情，因为它叫做 single table inheritance， 它只需要塞一个东西叫做 type， 那 type 在用的时候也不需要做任何事情，你只要拿来做继承就好了。比如说，哎，这边有个。cat 继承，就这样子。好，那比如说 dog 继承 animal， 那哎呀，我这这一堂课我都喜欢用 kitty， 我用 kitty 好了 ，k i t t y 继承， cat， 听说它是一只猫。哎、欸，不，她是小女孩，对不对？她是小女孩。好 ，OK， 那先这样子就好了。好，那你要记得，因为它是单表继承，所以你里面就这样写就 OK。好，那再来，我全部解释给你听，也就是刚刚我们打的所有的东西，真正到底在干嘛？好，那 Rails C 我一开始有说，你可以进到。Console Mode， 也就是我们很像 IRB 的东西里面去。我们上一堂课有讲 IRB、哦、那如果我没打错的话，应该都可以 book。那它需要一开始要连线一下，所以这就是连线的动作。之后我就可以取到这个东西，很多的东西。哦、那我到底在干嘛？我慢慢来、哦、比如说 User、哦。那什么是 ORM？ 就是你操控这些 object 同时就在操控你的 DB， 你不用 SQL 也可以操控你的 DB。ORM 的意思这样子。那以 Rails 的操控方式跟那个什么，跟 class 的操控方式一样，比如说 user 等于 user 点 new， 这是 class 的用法。那比如说 user 点 main 等于Hello Kitty， 好，那记得你因为你修好要存到 DB 去，叫 user 点 set， OK， 它就会直接执行这一段语法，就 insert into user name， 然后 value 是 Hello Kitty， 好，也就是上面这个动作全等于这段 SQL 语法 ，OK 吧？这就是一个 ORM 的翻译，好，那你还有别的操作，比如说。我可以找到所有的 user 跟找到其中的 user， 那我找给你看，比如说 user 点 find， 那哎等下点 all， 点 all 就是全部拉出来的意思。那
它会包出一个类似 array 的东西，那我知道它的 ID 是一。好，那比如说 user 点 find 一，我就可以拉出刚刚的那个 kitty 出来，比如说 user 等于，这就是刚刚的那个 kitty。好，那我也可以把它删除掉，比如说 user 点啊。哦，它可以有一些东西，比如说 user 点 where， 有几种做法哦。user 点 where， 那这边可以打纯的 SQL， 比如说 name 等于问号，要过一次水，就是因为这边会有 SQL injection 的问题，所以前面通常不直接喂东西，而是喂到后面这个值去，比如说。哎，可能等一下我看一下，哎。好，拍谁？我的 user，OK、okay。Anyway， 你在操作这边很重要的地方是，如果你在操作这个的时候，全等于这一行 ，OK 吧？哎，这边太长，我拉回来一点。OK， 这个全等于这个。所有 ORM 操作都是，也就是我在操作某东西，其实我就在操作 SQL。哎呀，啊、你 SQL 厉害的话，你干脆直接操作 SQL， 不是直接操作那个东西。所以我就说，这边 SQL 其实很重要，不是其他人说的你不会 SQL 也可以写 Rails， 那根本就是狗屁话。因为你到后面会有一些很复杂的 SQL 用法之后，你还是必须要去下 SQL。好 ，OK， 那你会发觉他把这个东西塞到这边来，所以 name 等于什么东西？那这边做一个过水的时候，你就可以做到 XS 那个什么 SQL injection 会没办法去攻击你啊！记得一定要过水啊，不然那个全世界攻击前第一名还第二名就是 SQL injection 攻击，一定要过水。好，或是还有另外的做法，比如说是，我记得是这样写，因为我这个我很少用 ，find by name， 然后喂进 Hello Kitty。OK， 一样你也可以得到那个东西哦。啊，当然，如果你打错了，你会得不到东西，也会回个 nil 给你，因为根本就没有那个资料。哦，好，那这整个是 ORM 操作。那我已经有一个 kitty 了。好，那我继续操作。那比如说 profile，OK，profile 会需要喂进一个 user 给他，因为他隶属于 user。那我们可以先等一下。user 点 first， 它就可以取到第一 user。那我要那个变数。那第二个新增方式是，比如说 profile 点 create， 你这边可以直接给它，比如说 user 给 user， 就是我们刚刚 select 出来的 user 在这边 ，OK 吧？哦，这个是 user 的变数啦。那把它丢进来，直接 create 出来。那，哎，等一下。Profile 啊 ，Profile 没有任何东西，它就只有 user 而已。好，那就这样喂哈。比如说 Profile，OK，、okay， 你用 Create 的话，它直接会新增好，并把那个物件丢给你，就这样子而已。好，所以按 Enter， 它就直接 Insert， 然后 Value 是一，然后东西丢给你，就这样子而已。OK， 那这边只是新增而已。然后之后你可以用一件事情，也就是 Rails 的 Relation 来做，比如说。欸、我重新 new 一次，重新 select 它一次，比如说 profile 点，因为我们只有一笔，所以我只用 first 啊，或是用 last 都是一样的。哦，好，那如何去抓到它的 user？ 很简单，就是就抓到了。OK， 因为它是一笔一表，所以它就直接用那个 ID 去找它。好、哦，那。这句话全等于另外一句，我写给你看，就是 user 点 find， OK， 这两句话基本上一样，哦、也就是他，你如果把我们刚刚那个 has many 啊， belongs to 啊，什么什么东西弄完的时候，它就会自动帮你生这个方便的 method 可以用。那如果你没有打那些东西的时候，你也一样可以用这个东西来找到它，也就是你就知道它是谁了，那你就用那个 user 重新找它一次，也是一样的意思。
对啊 ，Anyway， 这两句话基本上是相等 ，OK 吧？好，那 Anyway， 我们这之后还会再做几次，那我们继续做下去。比如说，我们刚刚有一个实体叫 Book， 这是它的实体哈。那我直接 create， 比如说 Book 等于这边打一个奇怪的东西叫做 Owner， 叫 User， 那 Title。给，要讲什么？还 ，OK， 他会塞这个奇怪的东西，这个东西我等一下解释。那你会发觉 ，book 点 owner 就是 user， 好，那他为什么要塞这两个东西？我先提出来讲哈，他为什么塞这两个东西？简单的就是说，他到底是谁？哪一个 class？ 跟它的 ID 是什么？所以这个东西可以存到全世界的任何一个 table， 任何一个 model， 它不用经过。你会发觉我们刚刚的，比如说 user ID 就一定是 user， 对不对啊 ？book 什么 ID 就一定是 book， 对不对？那如果你这样写，也就是把它 type 跟 ID 带出来之后，它就可以去 user 的那个 table 找到它的第一个，也就是它，也就是 owner。OK 吧？这是。Rose 自己内建的一个叫 homomorphism 机制、哦、那我们再来打多对多、哦、多对多怎么打，就是大概是我需要 new 一些东西，比如说、哎、我都打一两个，比如说 user 点 OK， 那 book 我也打一些，比如说 create好，我没梗了，这样。OK， 那注意看 user 点 all， 看的可以取出它看的数量，比如说它有三笔，哦，那比如说我们 book 点 看。它有三笔、哦、那三笔的每一笔都可以对应到另外三笔的某一些笔数去、哦、那这边通常要自己做，也就是比如说中间的关联要自己做、哦、比如说 user 点 post、哦、所以我的左边有 user， 它是 Hello Kitty， 那它同时要拥有三本书的时候该怎么做、哦、那你会需要类似 books 点 all点 each 度，这边只是一个范例，就是说我把所有的 book 先抓出来，然后塞成 book 一本一本的输出来、哦、那第二件事情是建中间的那个关联，比如说user 给 user 跟 book 给 book， OK。然后最后我会加一个 true， 因为我不希望它全部列出来给我看、哦、好，所以它就新增了三个表，也就是三笔，就左边的 Hello Kitty 有三本书这件事情、哦、那它到底怎么完成？就是 user， 我们刚刚说第一个是 user、哦、那 user 有 book owner， 它、哦、有 his many book owner， 所以我点这个的时候，它就会有三笔。都会出来，好，那之后呢？你不用这样做，因为我们中间有个输入，所以呢 ，book 就找到它。好，那它这边做的是 inner join， 然后连 book 一起拉出来，然后最后是 select books 点你。这个基本上算有一点点高级的运算，哎，就是在 Rose 在 MySQL 下，那它自动会帮你做完。那 anyway 多对多表这样做。那和这边不建议的是多对多对多，因为如果你家的表是多对多对多的话，就代表你家的设计一定有问题，就是你的 schema 的设计本身一定有问题，它最多就到多对多而已。好，那这种表这种关系结构越少越好，因为这种表因为它会用到 joining 的部分，它速度会拖慢，对，它尽量用一对多或是多对一或是一对一的方式把它拆。
把它拆散一点，或是用快取的方式把它做掉。哦、好，那 OK， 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user 点 list， 就是它叫做 nono， 可是 book 它是没有东西的，哦、它是空的 array、哦。那所以 book owner 也没有 ，OK 吧、哦？所以我们再建一次 book owner， 比如说。user 给 user， 然后 book 给 book 的第一本 ，OK 吧？好 ，first 就第一本 ，last 就最后一本，就这样子。那 create 好之后呢？因为我就说中间那个表是左手拉右手，哦啊，拉一条线之后，这条线就存在，所以最左边的 user 就有一本 book， 好，所以之后就给 user 两 user 是这个 ，no no。为什么没有？我看一下 book owner 343，哎，为什么？等一下，看一下 user 点 list， 他好像刚刚有快取，来 select 一次哈、哦、，user 点 ，OK， 这边有一笔，刚因为刚刚有快取住 ，OK， 那这边重新 select 之后，他有一笔 book owner， 所以当然他也有一笔。book， 所以左边拉右边，哦，中间那个表作用啊，不然你 has many 或是比如是 two 都 一次都只有一个东西对一个东西，不能一个东西对多个东西，所以我说一个东西如果要对多个东西，势必中间那个中介表一定要有，哦、好，那我已经讲完了我们这边的这边这一块跟这一大块，好、哦，那。Homeomorphism 我刚刚有说，也就是我们刚刚可爱的 book， 比如说我还有 book 吧，有我还有 book。那 owner type 是 user 对吧？现在 owner type 是 user， 那我 book 的 owner 可不可以换成另外一个 book？ 这件事情是可以的，好、哦，那 book 点 set， 因为它可以设定世界上任何一个。我们现在打的都叫 active code，active code 的 model 可以成为它的附属品，因为它可以知道对方到底是谁，哦、所以它本身可以会是 user 或是 book， 甚至是 profile。OK， 那 book 点 owner 就会是 profile，OK、okay、吧？哦、所以这边颜色是有意义的，就是一个东西它可以对应到很多的 table， 而不是这个同颜色一定要拉同颜色，这个图是这样画的、哦、好，那最后会比较有趣的是 STI Single Table Inheritance， 就是 Animal OK 吧，这是一个表而已、哦、可是呢我们先做几件事情，就是说 Animal的 name create， 好的，那我塞了一个 animal 进去 ，OK 吧？可是你把它翻译出来的时候，比如说 list， 你会发觉它的 type 是 nil， 这件事情是对的，也就是空的，它不需要去，它本身就是它，哦、那。可是我们刚才还有另外两个实体，一个是 cat， 一个是 dog， 一个是 smile cat， 我记得啦。那哦是 kitty 哦，那 hello kitty， 然后我继续弄一下，比如说 name cat， 好、哦，注意看这边会把它的 type 塞成。Cat OK 吗？那我继续做哦。好，我等一下再解释。比如说 Dog， 好、哦，是 Kitty， 然后 好，那 Kitty 叫 Hello 哈、哦。那
OK， 那所以我的 animal 去找全部出来的时候，会有一只猫、一只狗跟一只 kitty。OK 吧？好，那所以如果我用猫来找的话，会有一只猫跟一只 kitty， 因为 kitty 的上一层是猫，那猫的上一层是 animal。好，那所以我用 dog 来找的时候，会有一只狗。所以你的一个表里面就可以继承到一个树状结构的族谱出来。那这边还有有趣的地方是，你要注意看一下，就是如果我去找猫的时候，它会把 type 这个东西去限定我只找 cat 跟 kitty 这两个字串，也就是刚刚的那个树的所有的作用是有用的。那这边就可以去做一些很多的筛选。那你只需要一个 table 就大概可以做很多的事情，你不用开很多的 table 去做很类似的事情。这边在做形容这件事情。那这一结构，就看你要不要用，或是有没有适合用的地方。好，那 anyway， 这边是 relation。那 relation 还有更多的东西在阐述那些 measure 之类的东西。好，那我最后说一下什么是 relation。relation 其实是我们在上一堂课讲 Ruby 的时候有说，你其实 Ruby 就是下面就一直盖。盖成你要的东西。好，那 relation 其实也一样，比如说我现在，如果你们在玩 Rails 或者在玩 Ruby， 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之前有说，比如说 user 点 measures 对吧？就是你可以自行出它所有的 measure。好，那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它本身是 array 对吧？好，那等于就这样就好，你给它一个变数塞起来存起来。好，那 它就会很多嘛。好，那再来是你可以再覆盖一次，我之前有说你写 Ruby 的时候可以一直盖到你要的，比如说 class user。 好，那 has many 一个完完全全不存在的东西都没关系，比如说 food。OK， 好 ，and， 好，那之后你还可以再下一次，比如说 new methods， new method 等于 user 点 methods， OK 吧？就是我有一个旧的 method 的总库的列表，跟我目前再加一个新的所有 method 的列表。哦，那 Rails 的差级这样做，比如说。剪掉 ，insert，OK，、okay， 就用剪的，新的剪旧的，哦，它帮你加了这么多的 measure， 你可以用。所以对我来说，你们在玩什么 Rails 的那种 relation 的时候，它其实在帮你把那些 measure 一直盖成很好用，然后你可以用它的程度，它其实没有太 magic 的地方，它就是把它盖到很好用。所以既然它是用盖出来，其实你也可以不要用这些东西，你可以用我刚刚直接 find 的手法，然后可以不要那个 relation。 好，比如说我刚刚有说，比如说 user， 我刚刚有 user， 好，那等一下 user 等于 user 等于 false， 这是第一个，所以它叫 user。 好，那它有一个 profile， 好， user 点 profile，这是一个 measure， 就是 has one 的那个作用，多了这个 measure， 你可以用它。好，那你可以得到 profile， 对不对？好，那你可以自己做出来，比如说 profile 点 find， user ID， 哎，等一下，find by user ID， 类似这样子。你可以找到它，哦，所以这两句话基本上相等。那我会建议不要太仰赖 relation， 因为你会让你的东西失焦，也就是如果哪一天没有 relation 的时候，你不知道找到它的问题。哦，
好 ，OK。Anyway， 这边是做这一大堆的 relation 分析，可是这边我一定要讲，因为我要带大家导读一次，那我们之后会有比较好的案例来做。好，所以这边的包括这边 type 跟什么什么鬼的 type 跟什么什么鬼的 ID 是保留自己的原因，是因为他要做一个 polymorphic， 也就是 owner type owner ID， 跟 STI， 也就是刚刚的 animal。Cats 跟 Kitty 还有 Dog 的东西，所以这边的 Type 会是保留字，因为它如果里面有值的话，比如说它给 User 或是什么什么鬼子，它会想办法去找那个 Class 来 Initial 它，它就变那个东西的物件，所以这是保留字。那这个东西也是保留字，所以不能乱取。它保留字其实很少啊，那有一些东西要记得而已。那这边就写，这我自己写了哦。那你可以自干 relation 呢，不是一定要用官方 relation， 那这样子你才能得到自由，也就是你可以干你自己想要的东西，不会被一定要什么什么点什么点什么点什么的那种方式去被限制住。那我再打一个完整的 ORM 给你看。那 Rails 的 ORM 支援 MySQL 或是 SQL Server 里面的所有语法，通常 RDBMS， 例如说 user 点from， 这个在 Jungian 里面很常用到，就是我们的起点是不一样的，不是一定从 user 开始找别人，可能从 profile 那边开始挖才找到 user。 所以比如说 profiles， OK， 好，那它可以点 Jungians， 比如说 inner Jungian，这边耳实一下，因为这个太长，耳实 P。那 inner join users 耳实 U on， 我这边做 demo 而已，好不好？等一下，它不会断啊。哦，它真的不会断啊，等一下。我写小一点，拍谁？等一下，Jungians， 这边 on 的是我从 profile 为起点，然后我要 join user， 然后连接的方式是什么？比如说，p 点 user ID 等于 u 点 ID， 这连接方式哈。那 anyway， 我这边其实在做一个说法导读哈，那点。这边还有一个加回的，就是刚刚那个，可是我们好像没有东西可以回。我随便加一个，比如 p 点 id 等于一，它应该是一哦。然后再点，比如说 order u 点 id 的 dsc， 就是逆向排序哦。那再继续点 limit， 我只要一个，我可以写一哦。那最后是 select。你要找什么东西出来？比如说，我要 U 的所有东西，所以 U 点米，找了出来。那你注意看，这两边是对照的哦。这一句跟这一句是之间是互相有关系的。那这边其实是已经包含所有 SQL， 也就是下面这边的所有意涵了。哦，只不过它你可以那个 measure， 然后左边换右边，右边换左边，然后。乱弄，然后可是它会把你组到一个最正确的东西进去。好，那出来就是我们刚刚的那个 ORM， 就是那个 Object， 就大概这样子。那 Anyway， 对我来说，如果你 SQL 很强的话，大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做，而不是那个一定要 relation， 因为 relation 新手用到后面很容易走火入魔，尤其是它的东西越开越多的时候，它会失焦。
他不知道什么是 RDBMS， 那不知道什么是 SQL， 那他就想要乱弄看看，然后之后就问你奇怪的问题，为什么这样子不能弄，为什么那样子不能弄，原因是因为他不知道他对应的方式到底是什么。哦，好，那这是 ORM 的解释，大概到这边。感觉这样子，如果是要直接下 SQL 的话，反而有点哎、欸，不要，正常正常啊，毕竟它是 SQL 哦。没有，我是说是它有没有直接下 SQL？ 有，就是，可是那一行我没有记，它叫 Active Code SQ。然后这个我要找一下，因为平常没在用国际。How to roll update？ 它语法都一样，它叫这个，哎、欸，不要。是到 connection 点 exe 游戏一下，也是那件。对啊，你高兴去什么 select 一就好。哎、欸，两分掉。点 public call base 哎、欸，不是这个，我记得 anyway 它有一个 sq 啊，这个才对。OK， 类似这种东西，然后之后它会变一个 raw base 啊，看你要读多少的东西，然后你开心就可以什么 to a 吧，对，直接 to array， 然后你就可以得到东西，就这样子。哎啊，你可以直接下 SQL 啊，这是确定的。哎，我有什么概念？嗯，我们刚刚写的都是就是两个 class， 然后一边都会写 class， 然后另外一边不写地方。对，那可以只写一边。可以，可以，你开心只写一边都 OK， 就是你要的 relation 才写都 OK， 你可以不写另外一边，就是比如说 user 点 profile， 哎、欸，等一下我没有 user， 那 user 点 profile 这是正向解 ，OK 吧？好，就是从 user 找到 profile， 那它其实还可以再回来，对吧？user 去找 profile， 那因为它是一对一嘛，所以我会得到 profile， 那 profile 再回去找 user， 所以会回来 user， 对吧？好，所以如果你一边没有写的话，这个东西就不能用，你过得去又回不来，或者是回得来过不去，就这样子而已，了解吗？哎，那就是一边它，因为它没有盖那个 method 进去，所以你就没有什么点 user 这个 method 可以用，就这样子而已，好。啊、所以你高兴可以只写一篇。我们家有一大票的那个 model 是没有 relation 的，对，因为它太少用到了，可是又一定要用到，那我们干脆就不要，那我们直接自己去呼叫它就好。好 ，OK， 然后 model 很深很长，哎，然后我们之后来说哈。那我希望今天可以进行到讲那个 scaffold， 那。再是 controller action 跟 lout 的关系，那我先说一下什么是 lout。 我们刚刚一直在讲 DB 层，也就是 model 层的东西。那 rake 下面还有一个指令叫做 lout， 就是我们现在只讲别的东西，刚刚那些都先撇开。 louts rake louts、啊、我们刚刚有说简大 T 可以看到这个表啊，这个表这个东西也在里面。好 ，rake louts， 那 rake louts 目前应该是空的，因为你应该就要去编辑它。好，那我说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哈，在我们最上面的这一张图，在这边。好，那诶 ，Rails 跟 PHP 或是 ASP 那些语言有点不一样的地方是，后来的语言包括 Node.js 都会叫你建立一个 routing table， 也就是这个。Route 的东西、哦、那符合这些网址才会去找 controller action 跟产生 view 出来给你，或是去 render 另外一个网址、哦、那如果这边没有，而且 public 里面没有档案的话，一定都是404，就这么简单、哦、那以 Rails 来说，它不像 PHP 一样什么资料夹放某个档案就会被人家执行，这件事情根本就是入侵的点，好不好？你有无聊上传一个 PHP 档案，它就自动可以被执行这件事情。哦，这件事情在 Rails 下是不存在的。哦，那
Anyway， 以 Rails 而言，它会需要建 route， 也就是一个一个的网址。哦，网址建完之后，你才能去到 controller 内。哦，那可是这两件事情是分开的，也就是建网址跟后面有没有程式这件事情。哦，那后面有没有程式这件事情跟 view 也是切开的，我慢慢说。哦，好，首先我们要来建网址，比如说，Rails 下面有一些 example 给你选，就是，有一大堆的说明。哦，那我从头建一次给你看。比如说，如果我有 controller 叫做 items， 就这样就好。好，那，我还需要建另外一个东西叫做 root。我先建这两行就好，就这两行而已。哦，那这两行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是哎，这样我写错了吗？我看一下。什么意思？我不要，我再看一次错误行。Missing agent key in route。哦，拍水，这边是井字号。OK， 他做了什么事？是 CRUD 全部做，而且全部定完，而且这个东西完全符合 RESTful 的定义。哦，首先就是我如果一个实体里面会需要 index 做显示的页面，哦，那我需要 create 跟 new。New 是 create 页面，就是新增的那个页面。哦，那这个是送出之后，所以从这边填表单送出到这边，所以这边是用 post 来接。哦，那我等一下解释这些到底是什么。哦，那再来是 edit 也是编辑的页面，也就是显示那个编辑的表单给你看。哦，所以这边 get， 那送出之后它可以接成那个什么 page 跟 put 两个都 OK。那再来是 show， 就是直接给它 ID， 然后直接显示。然后 destroy 的话是送 delete。好，然后 root 也就是我们刚刚的斜线会跑到它的 index 去。好，这全部的 CRUD 就是刚刚的那两行就结束。好，那这个东西在干嘛？我大概解释一下，就是这个东西就是 route。好，那什么是 RESTful？ 以前我网址可能这样子，比如说，Google.com， 哦，我这边放大一点 ，Google.com。那可能我到了某个表去，就是我看得到它东西的列表之后，哦，那我可能去，editor， 好，哦，比如说。ID 等于一，我编辑第一篇文章的时候，那我要送出的时候，我可能会送到，比如说，create 里面，可你会发觉我刚刚打了一些东西，它用了很多很多的网址，就是我可能要加 create， 我可能要加 edit， 我可能要加 show， 可能要加很多的东西，那它可能同时只有两种状态，一个叫做 get， 一个叫 post， 可是。新时代的做法，也就是 RESTful 之后呢，会建议说，你会发觉这边网址都是一样的，对不对？网址都是一样的，那这边网址也都一样的。哦，那唯一不一样的东西是前面的这一个，前面的这一个，也就是它多加了一个变数，就是你的 HTTP 的 header， 也就是我送出去那个封包里面前面有个标头。哦，HTTP header 里面的方式不一样，像是 get 就会出现在网址上， post 就会出现在封包里面，那 delete 跟这些一样都会在封包里面。好，那他用那个 HTTP 的 header 的不一样来导到不同的网址，而不是用一大堆的后面的那个 page 来生不同的 action， 就不同的地方。好，所以你要记得，如果
送错的话，比如说这个东西没有用 page put delete 来送的话，它会跑到 get 去，对吧？好，就是没有送对的话，那比如说我 create 没有用 post 送的话，它会跑到 index 去，这是必然的结果，因为它你前面这个标头要送对，那我等一下会说要怎么送对这件事情。好 ，OK， 那 anyway 这些是最完整 route， 那。Route 还有一些定法，比如说这边有很多种定法可以定，就等一下他再找。比如说我可以这边写个 get， 好，这边写网址，比如说我可以开始写，比如说我用那个 yield， 然后呢我要输入一些东西，比如说 ID， 那 type， 然后可是你要写一下你下一站到哪里。下一站很重要，我等一下说一下什么下一站。比如说我下一站是，static 的 index。好，我先说啊，建 route 跟后面有没有程式是无关的。我们在建 route 的那个表。好，那可是它按下去这个会出现 error， 因为后面程式还没写好。好，可是这两件事情基本上无关的。好，那还有继续写，比如说 match。然后这边可以写 via post delete， OK， 这个东西就是限定这个网址只能用 get 的方式进来。那这个东西的意思是限定这个网址可以用这两个东西进来。那这边还有一个没写，比如说。OK， 那 anyway， 你不管怎样，就是写完然后出去看，就是你要记得就是 rake logs， 他就会列给你看，就是你目前我写错了，我看一下，你先 control key， 我打错了 ，control key via， 这行怪怪的，等一下先略过。好，不要啊，这边是吐了，吐到这个。我这边写完吐，我记得是吐，看一下，在后面好久没写了。OK， 那我们刚刚定了两个东西，第一个是这个网址，那它的下一站很重要，这边都是下一站，好。下一站是这个的 controller 的这个 action， 好，那我们刚刚定的这个网址，它可以用这两个东西进来，它的短缩写的程式是这个名称，然后它的下一站是这边 ，OK 吗？好，那我这边先到这边就好，好，那我再写它的下一站给你看，好，那比如说我写一个。我们这边先取消，我写一个最简单的方式给你看，比如说 get， 那我用个 yield 斜线13，然后我要 to 到一个叫做 items 的 controller 的一个 action， 比如说它就叫做 yield， 然后有两个 ，OK 吧？好，好。那一样，我们去看一下 route， 应该就只有一行，就这样子而已。好，那所以我如果输入这个网址，会到它的下一站去。那我这个表里面有写 route 下面是 controller 跟 action 这两个包一包。好，所以我们要去建 controller。好，那 controller 建法在 app 下 controllers 里面。好，那。我记得是 items， 出了继承 是右 ，OK， 那
我们这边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 我直接回他一个字串就好，就是下一站我们先不管，我们就直接先回他一个字串。他的关键字叫 render， R A N 应该是 A 吧，我忘记了，每次都会搞错。test， 嗨嗨 ，OK 吗？到这边好，那我看一下我来听。好，那 Rails S 这是真正把 server 按起来。好，那可是这边按起来之后，我就要去外面做测试。哎，等一下，按起来是记得你要减 B 0.0.0.0 这边才可以给外部 IP 用，因为我这边会需要做 跨 IP 的动作。这是一个安全机制啊，因为他怕有人去像那个乱扫人家破，然后乱就进去了。哎，好。哎、欸，等一下，我来 IP 多少？这个，哎、欸，它的 port 号是3000 port， 外面有写。OK， 它预设这个，因为我们刚刚的 root 那边没有写完哈。那 我看一下我们的 loud 好像只有一个，就是这个右的123，所以我进去之后。哎、欸，不要、啊，这个我打错了，应该是 items， 讲错了，看一下、喔。好，这边扫 S， 好，再开一次，重新整理。哎、欸，呵，我怕唔丢，是一，哎，我确实是一。答错就换一下就好了。好，OK， 就可以到一个 HiHi 去。所以 Loud 要先做，先有那个路径之后，才能写下面的 code。哦，啊你写到后面比较会定的时候，你可以把 Loud 一次都定光，然后再一次写后面的所有东西。哦，那其他的网址一律全部都是404。也就是 routing error， 了解我的意思吗？就是不管你怎么打，一定都是404，除非你能命中那个 public 下面的东西，比如说 robots.txt， 这个我们下一堂会讲，到底是什么东西哈？那 public 底下要不送这个限制？不送，他会先过滤一层 public， 然后才去跑你家的 route， 然后所以档案会优先丢出去，就这样子。好，那 anyway， 你现在应该也已经知道是网址优先，你要先去定网址，然后才能去定后面的程式。好，那再来是那个 view 的部分。那 view 我做一个简单的就好，比如说，我们刚刚有一个东西叫。controller， 好，那 controller 里面有个叫 icons， 好。那打一个 win，OK，、okay， 我们这边有个叫做 yo 的东西，好，那我们今天可以设一下，比如说 at item 123，就这样就好，好，那我要到 view 那边去，那 view 在哪边？就是我这边叫做 items 的 controller 哈，那。我去 view 这边建一个同样名称的资料夹，比如说 items， 就这样就好。哦、那之后呢，我去 items 里面建一个叫做，我刚刚叫什么？我看一下，不是，期限，哦，它叫做 yo， 这个它是辨认 action name 同样名称哈。哦，那所以我可以做一个 yo.html.erb， 这是一个重要关键字，后面是 template、哦。那这边可以是 XML、CSS 什么鬼东西，比如说甚至后来有出什么 PDF、哦。那这边可以有很多东西，那先把它写完，比如说我只印出一个东西，比如说像叫做。title。啊，记得前面要等于，这个我们之后讲 view 的时候会讲到。
为什么前面要加一个等于的东西。哦、那好，那我们 Rails 所有再开一次。那是这边吗？这边就会出现123，也就是 controller 那边过了变数，如果前面有 at 的话，到 view 的那边就可以直接用。然后前面加一个角括号 person 等于的话，就可以把它印出来。哦、那你要记得，如果没有做等于的话，它会挂掉，就是因为这代表不显示。好、哦，有等于才显示，没有就没显示。哦、那写给你看，比如说这样子，那它自己就没东西，就这样子而已。好、哦，好，我看一下。对，基本上一样，基本上一样。我们以前写 JSP 有痛苦的过程，就这样子。好，这是我们刚刚讲完几个东西。第一个是 lout， 对吧？哎，我刚改到什么 ？OK， 一个是 lout， 那我们可以自己做 lout。那这边有一些格式，甚至你可以去做一些 regression 动作在 lout 上。好、哦，那再是 callback，callback 我之后再讲好了。callback 的话，哦 ，callback 我要先讲。那比如说，这边有一些事情可以先做，比如说我有不同的 lout， 比如说我有个东西叫做before action， 哦，那 before action 后面可以给它一个名称，比如说 hi hi。那我这边，我们之前有在定那个 class 的时候，就可以定这些，比如说，欸、通常这边会先加 private， 我之后会讲它到底是什么。简单来说，就是外面人不能用这个 method 而已。哦、那嗨嗨，那进去这边的 controller 之前，一定会先过这个水，也就是先执行它，所以这个动作就不用每一个 action 都写。那所以我这边就定义，比如说 at item 加等于 l 等于123，那这边就可以加等于，等一下123，那这边用，等一下我试一下，比如说又，类似这样子，好，然后。Anyway， 就是这边叫做 callback，callback 在 Rails 下用的非常多，甚至 callback 基本上可以做进任何事情、哦、那 callback 是什么意思？就是 before action， 就是做 action 之前先做这个啊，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这件事情。OK， 好，那我们在 view 上面再写一个，比如说 main 的 item 的 view。这边再把它印出来，比如说 at view， 好 ，Rails 开始，好，所以这边应该有两个变数，对，所以一个是123，一个叫 kitty， 这样就正确。好，那所以如果我再另外写一个，比如说 ，anyway， 如果你在写 Rails 最常变动是几个答案，第一个是。Lout 你基本上天天都在改，因为你有新的网址才能用。好，那我再建一个网址，比如说，234到后去，那 win app 下 controller 的 item， 这边再建一个后。at item 等于234 ，OK， 这边有两个变数，可是这边确实有一个，好、哦，那这个东西就只要写一次就好，那它会重置套用在这边，好、哦，那我们之后的一些管理套件，比如说侦测管理者有没有登录这件事情，这行写一次就好，不用你所有 lout 的每个全部都要写，这样是不对的哦。好，那 controller 有了这，哎，我再说一下这个大。这个最大的这个东西叫做 controller、哦、那这边每一个小的 method 都叫做 action，
好，那对应方式是什么？也就是刚刚的 Reg Loss。这个是网址 ，OK 吧？好，然后后面可以加什么 JSON 啊？那些是额外的。那后面这边就是 controller 跟 action，controller 跟 action， 所以这个网址会到这个 controller 跟这个 action 去，就这样子。好，那我们还差一个，就是 log 打完 ，controller action 打完，我们还有一个 view 要打。好，那所以我们再去 view 那边做。CPU 到后去，好，这样就好了。那一样 server 打开，这个是刚刚的那个 123， 那就是234的，对吧？所以刚刚的那个 Kitty 的那个变数就只要打一次，然后甚至你们有很多的过滤啊或什么东西，其实都打一次就好了。好，那这是 callback 包括 model 啊什么东西都有在用。那再来是 RESTful， 刚刚解释过，它有一些东西需要 JavaScript 支援，我们等一下会看到。那再来是 render 跟 redirect to， 那我写一个给你看。哎，这样 我加一些东西，比如说，先写一个 H1， 这个写，IN hole， 好，那另外这边写一个 U。OK， 好，那这个在干嘛呢？首先要先看一下，就是这边，如果打123的话，它会出现 unknown， 好，那我如果输入234的话，它会出现 unknown，OK 吧？好，这很简单，好，那 OK， 那继续就是。Random action 的意思是这个东西不执行，把人家的 view 抓来用，哦，所以呢 ，random action 到后去，哦，那所以我输入 you 的时候会出现 I am后，而不是 I am you，哦，好，所以。对啊，我的 server 要开。OK， 可是它还是123哦，它的变数是123的那个变数哈，哦。那可是如果我到234的时候，这边会变234，可是它的 view 是一样的，因为两个都是后的 view， 而不是右的 view，哦。然后最后一个是，还有一个是 redirect。Redirect 在 Rose 下很常用得到，因为有一些地方你需要转址，比如说登录之后要转到首页去，或是转到哪边去，所以 Redirect 很常用。那它的用法是，就这样就好了。好，那存档。好。那我到123的时候，它会闪一下到234去，好，因为这边是123嘛，它会闪一下到234，网址会变，哎，这叫 redirect 转过去的意思，而不是抓后面的来用啊，网址不变，这两件事情是有差别的，好，那好，然后 send file 这边我直接解释就好了 ，send file 就是你要送一个档案给他。它如果点进去会变成档案下载那种东西。那 tux 我们刚刚用过，就是直接没有 view， 就直接丢一段字串给它。那 render 的 render JSON 也一样，就是直接我把一个东西变 JSON， 然后直接
丢出去，他就接到 JSON 哦。那再来是 layout 的定义 ，layout 在 view 里面 ，view 里面有个东西叫做 application 点 html， 这个东西很重要，在 Rails 里面就是里面有一个东西叫 yield 或是这个东西，比如说 project。哦，那我改一下，比如说 Hello Kitty， 然后这边写一个是 H1 的，application layout， OK， 好、哦，那我这边挖一下洞，比如说 yield 的 title。然后我中间加一个 HR 分隔线，好，那之后呢，我再加一个，比如说 HR 的，footer， 那一两这边就变 header 了。OK， 比如说我目前的 layout 叫做 application layout， 然后我前面有个 title， 然后中间内容分三段，哦，这是 layout 哦。那我再建一个，比如说 ，OK， 然后我要去这边改一下，比如说。好了，这样面就结束了。那我们看一下目前变怎样子的东西，大概就是 application layout 一个横，然后中间是 yield 的，没有带任何东西，所以它预设的 content 都在这边，哦，然后有分上下段，哦，那这边是 view 的用法，就是我去 items 下，然后我去修改这边是哪边。这边是 后，那我去修改 后 的时候，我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这边都是预设的 yield 的后面没接东西的那一段，好，那我可以指定段，也就是这边的内容的段，就是比如说，还有特殊的关键字叫做 content for， 可以 do。那我还可以再一段，因为我们刚刚有个 head 跟 footer。OK， 比如说这样子，好，那这份网页其实当三个部分来做，也就是这边会到上面，然后这边会到下面，好，那所以结果会变成。这样子，哦，它突破了中间那个固定的框，它跑到我 layout 上面挖的洞去，也就是在 head 跟 footer 这两个洞。所以 Rails 打得好的人，在 layout 上面就会下足苦功，他可以把他 layout 打得非常的有活性，然后他就可以把他的一个网页内的某一个片段塞到某个位置去，然后塞了很多很多位置，然后整份网页就可以做得很漂亮。对，它不像 PHP 就只能那一大段，然后塞在那个地方，然后还要去抠奇怪的东西才能塞到那边去。哎，它其实就这样做就好了。哦，好，然后继续就是这边是 layout， 那 layout 可以换，也就是比如说我们刚刚有两个，这边写一个一句话叫做，你可以选两个东西，因为一个东西是 global 的，就是这整卡所有要用什么 layout， 跟一个 action 要用什么 layout， 比如说 layout， 然后 dashboard，
哎、欸，我写错了，看看。Layout dashboard， 哎、欸，没错、啊。Command layout， 哎、欸，等下我测一下，我写错了吗？没有事，暗流。对，那我写错了。等下我先解释另外一个，我之后再去找原因。有时候总是会发生这种事。要是啊，应该用 string， 应该用 symbol。Yeah. 好，对吧？这边是 S。存整理，它就会到 dashboard。好、哦，那我再打一个 global 给你看，因为刚刚我用错，它不应该用那个。这边是 string 才对，把这个给遮掉，然后，OK， 也是它、哦、那我说一下这个东西怎么用，这个用法很重要，就是比如说我们可以建一个叫做登录的 layout。一个叫做首页的 layout， 一个叫做使用者后台的 layout， 甚至一个管理者界面的 layout。那你可以在不同的 control 下抓那个 layout 来用，那你 layout 只要写一次就好，这件事情很重要。好，那所以通常像我们家就有一大票奇怪的 layout， 然后每个活性都开很高，然后之后不同的 control 不同的 action， 看要抽哪一个来用都 OK， 那之后的活性就可以打到很大。好 ，OK。这 layout 定义，那再来是这个讲完我就可以玩 scaffold， 所以等我一下。好，我继续讲一下，就是 view 的部分。那 view 的部分有一些东西是一定要知道。首先 ，view 本身是 XSS 有房子的。那怎么看呢？就是哎，我们目前在哪里？Hello Kitty 在后，好，那我改后就好。好，那例如说我们在程式里面一定会有一些 HTML 语法、哦、那在 Rails 下其实预设是做 HTML escape、哦、那东西是什么？我解释给你听。比如说这边全部都删掉，然后我做一件事情，比如说。HR，ING， 然后这边 P， 然后改成 P， 然后写 IN，HTML， 这件事情很重要，就是我有个字串，它里面有 HTML tag， 然后我直接把它印出来，会变怎样子？好，那 Rails。答案是它会原原本本完完全全不动的印出来，因为它本身有做 HTML escape， 也就是它的角瓜什么东西预设就帮你转换成这个，因为它很怕你被人家入侵。因为如果这个都没有挡的话，有所谓的 XSS， 也就是什么反正就是执行 script 的东西，你就可以偷走很多的东西，会帮你。帮你的使用者自动做很多的事情，对。那 anyway， 它预设本身有做 HTML escape， 那所以如果你真的信任，真的信任的话，你可以做一些事情。那这边就要说两个东西，在 Rails 的版本3的时候，因为它没有做 HTML escape， 它有两个语法，我先写给你看。我把它复制过来，这个好，那一个叫做。H 一个叫做 RA， 这两个东西很重要，一个是 HTML escape， 一个是底调，把它解开。好，那
所以呢，因为它预设有作为 channel escape， 所以它预设会帮你加这个东西，类似这种东西，预设就加了。那如果你的字串经过这个东西的时候，它会不做 channel escape， 也就是原原本本就丢出去。那这个我记得是 Rose 3的某个版本以前都是这个 ，Rose 4之后都是这个，它有两个东西不一样哦。那执行给你看，就是好，一个是有 HMScape， 一个是这边其实是有加 HR， 有加一个 P 刮起来的 HMFlag。那你去看它原始码的时候，就可以轻易看到，就是这一行有加，这一行是没有加的。一个是加，一个是解开。那这边原因是因为 GitHub 的事件，就是 GitHub 本身也是用 Rose 开发，然后 他们自认为所有开发工程师都会帮他有危险的时候都会加一个 H 在上面，然后结果发觉他们加自己没有加的时候 ，Rose 团队就开始说。连 GitHub 那么大的公司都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那我应该把它修进去吧？嘿，那所以他预设后来的预设就是有做 JavaScript， 只要是 stream 都会过那个方群，对，整个故事是这样子哦。好，然后继续，我们现在最后一个主题叫做 helper， 我看你讲应该是对哦 ，helper 还有 partial。Helper 是 Rails 下的一个很好的解法，因为我以前在写 JavaScript JSP 的时候很难用，光是这个 Helper 的时候，可是我来到 Rails， 我发觉 Helper 好用的跟上天堂感觉一样哦。例如说，我建立一个 method 叫做 test me， 好，那我 return 一些东西，比如说，10点，哎呀，一点点，零点零到一百，点 2A 点 join 一个叫做偶尔字元，然后并把 return 回去，它就是零偶尔一、偶尔二、偶尔三，然后到一百的一个字串而已。好，那我这样定好之后，我的 view 就可以用，哎，就是。我在一个地方叫做 helper 地方定好这个 method， 那我去放掉，后里面这样子用就结束了。好，那简单就是我去一个地方定了一个 function， 然后我在 view 里面就可以用那个 function 的意思。那所以东西会变成这样子，啊，当然这很长，这到100 ，OK 吧？所以这那个以前在玩 struct， 尤其旧版 struct， 要是定什么 XML， 然后定了一大堆，然后东西写扣写一大堆，才有这个东西可以用。就到 Rails 那边，竟然定一个那个 function， 就是定一个 method， 然后我拉回来我就可以用。哎，这东西非常方便。那你可以在那边组 HTML， 或是做一些处理，或是抓变数啊，什么东西其实都 OK 哦。那这是 helper， 那 helper 你要记得它就是一支程式，然后可以很快速在你的 view 上面用的程式。那最后是 partial， part 点 html 点 part， 你记得说 partial 前面都有个底线，它底线的意思就是说它是部分的 html， 而不是一个完整的 html。好，这件事情是有差的，所以 partial 不能被 action 直接用，除非你下一些特殊语法。那我写一个给你看，比如说123234456，就这样子。那可能用一个 span 刮起来，然后中间加一个 br， 这就是一个，反正它就是一个 HTML 的东西。那之后呢，我可以在 HTML 里面去做 render 的动作，我先把这个删掉，等于
CARB， 记得这边不要底线，因为预设 random partial 它就会抓前面有底线的那一个。那之后，这边就很快乐的这段可以用了。那这一段就可以 你可以在很多地方下这一段语法，那它就可以拉到相同的档案，然后你那份 HTML 就不用写很多次。那比如说什么 menu 啊，或一些提示讯息啊，或是你们家的 logo 啊，有一些特殊语法 logo， 你就可以放一些 partial， 然后大家都去拉它。哎，反正它就是一份 sub HTML 的意思。那里面当然也可以下你的 Ruby 的语法。哦，那OK， 到这边，哎，好了，他也可以看，不要理他。然后最后，哎，这边我就先不管了哈。那这个我最后再说，就是下一堂课来说，我们可以 demo 一次什么是 scaffold。那很多教 Rails 的人一开始就教你 scaffold， 然后让你一开始就很 happy， 可是其实你没有刚刚那些基础，你完全不知道为什么是这样子哦。那重新来一次，就是 Rails G 的 Cube 里面有跟你讲一段语法，叫做 scaffold 语法，就是 scaffold。那我刚刚有一个没有说，就是 Rails G scaffold 一段一段问。好，比如说 G 我就 generate 我就可以再问一次。好，那我也没有 scaffold 可以用，那我再加一个 scaffold， 然后我还可以再问一次，一段一段问他。那问他问完之后，他甚至有一些范例上面都是一些说明，你可以上很多的 option 之类的东西，然后下面这些就可以直接拿来用。好，那我说一下这个东西是什么，就是这东西其实很简单，你就复制贴上你就有了。欸，好，比如说我的 model 叫做 tool， OK 吧，我把因为我有 post 了，那我把它改成 tool，它会从头到尾整票帮你菌好，那它菌了哪一些东西？我们刚刚讲所有东西它都菌。好，那首先是 model tool 一个 migration， 好啊 ，migration 预设内容是 tags 的 title 跟 body 的，string 的 title 跟 tags 的 body 跟 boolean 的这个什么鬼东西哈，然后 model 有给你了。好，那我们看一次它，我慢慢看，我们看一次它的 migrate， 这边我们刚刚都有讲，也就是给你一个 timestamp 本身是 created 跟 updated， 好，那里面有三个 color， 就这样子。好，那继续，哎，不见了，然后 tool， 然后再来是它有帮你加一个 lout， 也就是刚刚的 CRUD 里面就加这一行CRUD 全部都有，然后再帮你加一个 controller 里面有 CRUD 所有的语法跟你四个 view， 就是 index editor 那个 show 跟 new。 好，那按起来什么画面？按起来之前你要先记网址，网址很重要，所以OK， 那所以我应该用斜线 tools 这边进来OK 吧，哦，好，那 Rails S， 哎，等一下，这个，哎啊，拍水，我还没做 migration。那如果你看到这种奇怪 error 的时候，尤其这个开头的时候，请你先去跑一次 migration， 因为它有帮你升一个 migration 版。Migrate， 好，然后再开一次。好，首先第一步 Route 对不对？所以这个 Route 有，哦，那 Layout 我们刚刚有改一些，所以它长得有点怪，哦，那之后呢 ？New 开始乱踢 Create， 这边就有，这是秀页，哦，那back 回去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一笔，这个是 index 页， index 页本身是列表页，哦，那你就还可以再 key， 然后 OK， 你可以 key 很多，哦，那我重新解释一次它怎么做，我们刚刚其实都讲过，哦，那重新来做一次，哦，
首先第一个 loud， OK， loud 帮你加这一行，也就是我们刚刚说 CIUD 所有的元素都在里面都有，好，所以 resource 点 tools 这一行有了哈。那下一站是什么？下一站是 controller， 对吧？哈，那controller 第一个是 A 呀，不是这边，那我们丢。有有 ，OK，controller 注意看，这边是 before action， 而且它有加 only， 也就是这些 action 才会去用这一个。那这个在哪里？这个在最下面，也就是 set tool，set tool 在这好多，在这边 set tool， 哎呀，在这边 set tool 其实很简单，就是。在那个 action 里面，你应该先把那个东西找出来，因为它有 ID 嘛，因为它可能是秀的页，或是 delete 页，或是 edit 的页，那你要先把那个实体找出来，变成那个变数。那你如果不要用 action 的话，就是不要用 callback 的话，你可以把这一行贴到那些 action 的第一行，其实意思是完全一样，就是进去前先做嘛，它跟你复制过去贴上去是一样的意思。好。那这边有一些东西要看，首先是 index 页 ，index 页的 at tools 等于 tool.o， 也就是我把整个 table 先拉回来。哦、那这边会有分页的问题，分页我们之后第二堂课之后会说、哦。那再来是 show 其实在这边已经拉了，所以它里面没有任何 call、哦。因为它 before action 已经做完了。那 new 就是直接 new 出来，然后。Editor 也没有东西，因为上面那个 Vision 有做的。那 Post 这边我建议做一件事情是，新手先把这几行删掉，把它清理光、哦、就是这行，这行，然后这行，这行，这个标头，这边是 R， 这个标头。砍掉之后，你大概就看得懂。哦、那边是那边的 random format 的意思是说，如果你有用什么点 JSON 进来的时候，它要回你什么东西的意思。那预设它有做这个啊，可是你可以把它删掉就不会做、哦。那首先是它 new 了一个东西，然后去做 save、哦。那这边你会看到这边是 measure， 那这个 measure 在哪里 ？measure 这个 measure 在下面。哦这边是在下面哦。为什么要做这个？这个原因是因为我缝里面过来可能会，夹带的，比如说它只允许你三个，可是如果有人恶意入侵你的时候，给你二十个，然后乱拆，然后什么东西，结果你都会存进去。所以后来在 Rose 4的时候，会希望你过一次 Permit， 也就是我只接受这个的实体里面的这三个 Color 去做 New 的动作。啊，不然我们刚刚在打那个 console 的时候，不是后面可以接一大票，啊，乱接乱打乱存就乱了、欸，那会造成蛮严重的入侵的现象，就对了。哦，这边是指那个什么，它的那个 field， 对，放的 field， 但是我现在塞一堆 field 进去，那资料库没有那些 field。这边只会过三个。哦，anyway， 你不是没有那边测，资料库的 field 来这边。哦，它会有那个 no measure field。就是 你塞一个未知名的东西塞给他，可他想存，那可他存不到，他会有那个 error 出来，那他就会跳掉，他整个会跳掉，他会出现500，我记得是500嘛，对，他会出现500，啊，你当然可能会猜什么，猜到什么，的命这种鬼东西嘛，对不对？这种东西绝对不能出现在这边，所以。后来 Rails 有做一次就是 permit 的动作，也就是你缝里面的那些 color 一定要过一次 permit 的水，而且你在 permit 的时候可以过滤掉，比如说我这边只需要两个，那可是他给我三个的时候只有两个作用，这是过水的方式、啊、那对，反正他有内建就对了，然后我再删一次，这个很啰嗦。JSON 的都不要，然后 format 的打掉。OK，delete 我不管它了哈。那 OK， 所以 new， 然后
过了这个水，那它是一个外包装，它会把你的 Prometheus 里面的那些 column 去做一些过滤的动作，才会塞到 new 里面去。那 new 里面 new 好之后，它就做 save 完之后，它要 redirect to 到哪个网址去，而且你要有什么讯息给它留在这边。好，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同名的 controller， 然后它的秀叶，我记得是秀叶。哎，那我再打另外给你看，就是如果你在 Rose 下要用一个网址的时候，就是 Reload。其实你不用记网址，因为它网址有写给你，也就是比如说，哎，我们刚刚有 ID 的秀叶是这个 tool。好，那如何取得到那个网址？其实很简单，就是 create。我们刚刚有个东西叫 tool， 哦，底线 pace 后面喂给他一个 ID， 跟上面那句语法完全一样 ，OK 吗？所以你可以去前面那边查表，前面叫什么名称，然后比如说刚刚那个叫 tool， 后面加上一个底线 pace， 你不用记网址，因为网址会变动，哦，可是那个前面的那个别名基本上是不变的，哦，那之后就 OK， 这边就 OK 了，哦。那这是 controller， 然后再来是 view 的部分。我把 J 开头删掉。OK， 基本上这一些。那首先我们来看 index， index 其实很简单，就是前面去 select all。那所以这边就 each 每个东西把它印出来，印出来之后塞 title 回去。然后去做一些事情，好，那这边有 tool， 我刚刚有说它其实等于某个东西的 pace， 所以你可以看到前面的那个 route 一定有一个叫做 add 的 tool 的别名，然后底线加 pace 就是它的网址，所以在 Rose 下没有人打网址，都直接打别名就好了。好，那这是 list， 也就是 index 页，好，然后再来是 new。好 ，new 里面没东西，因为它去 render phone。好，那 phone 长怎样 ？phone 长这样。好，那 phone for 我之后会说一些，这些这个是简写，这个是很让人困扰的简写。它其实后面可以加刚刚那个一样的 pace， 它就可以到正确的 route 那边去。好，那再来是上面如果有错误的话，它会回报一些错误给你，所以这些可以略过。然后之后是这些东西的包装方式，也就是这边 phone 我们应该有机会下次再讲，就是它 phone 到底要如何去包装，那为什么它可以送出一个完整的东西，然后它吃得到。这是 new 的页面，然后 editor 应该也差不多 ，OK， 没有什么东西，哎，就是反正它就全部都去抓 render phone， 只不过它多了一个秀页，可以给 to 到 to 我秀的那个页面去。那秀叶其实就很简单，就这样子，就是把一个东西抓出来，然后东西显示出去，好，然后就 OK 了，哎，好，那所以我们综合来说，今天的课应该到这边而已，还真的蛮晚的，哎，我知道，我一直都知道。OK， 好，我们再来一次，就是首先第一个要建 route， 对不对？有 route 之后，我们才能到下面的程式去。好，那所以这个 route， 那首先的网址会到它的 index 去，对吧？好，那之后因为这个 index 页，所以它我们前面会得到什么 tool 点 all， 然后把它一取每个印出来，然后就是这个一行一行的东西。好，然后再是如果我去做 new 的时候，它会到 new 的页面，然后去打一个 form。然后现在就乱输入，去做 create 动作，然后最后到这个页是秀页，秀的页面显示它出来。那你当然还可以再去 edit 它的东西，然后去做 update 动作。这是整个 scaffold 完完整整的过程，所以应该看得懂。哎，这张图，好，从 route 开始，我要先建 route， 一定要建 route， 要不然没网址会404。好，那再一次跑到 controller 去，好，然后再跑到
Vue 去。好，那 Vue 当然用 Ctrl 给了一些变数，然后你有几个东西可以选，一个是 Layout 最大的外框啊，你可以选很多很多很多不同的 Layout， 然后再来是打 Helper。Helper 就是一些 Mesh， 然后拉回来去执行，然后它就可以 做一些帮你做一些事情、哦、那再来是 Partial 本身是 Sub HTML 的意思。好，今天到这边结束，累了，第一天最累，结束结束。